正生所年来岂不闻天无绝人之路，只要我想走，路就在脚下。接2集木5集水3集火1集土4集，五行灵根无意突出。下一个，麻衣少年紧紧捏住那块木牌，手上暗自用力，快步走向远处早已划分好的区域，眼中满是不甘。这片区域按资质分为上、中、下3块区域，下等区域的人最多，相比之下，站在中等区域的人少了许多。至于上等区域，只有寥寥几人，他们测完资质后站到不同的区域，未来的路就已经注定了。承泽，这里。麻衣少年名叫陈泽，今年12岁，圆头圆脑的少年名叫李大，小名胡子，是陈泽路上认识的朋友，也是唯一的朋友。闭嘴，喊什么？还嫌不够丢人？事实上，他们这一批少年来此大多不是出于自愿，或被掳走，或被以银钱买来。陈泽是被自己的赌鬼父亲以2两银子的价格卖给赌场，赌场转手便以10两银子的价格将他卖掉。买他的那个人叫李长青，是一个仙人。一路上，李长青买了很多少年，陈泽和胡子就是那个时候认识的。后来，李长青带着他们腾空飞到这个遥远且陌生的地方，看到了更多和他们一样被其他仙人带回来的少年。李长青将他们送到这里就离开了，临走前告诉他们这里是魔极宗。金火灵根圆满，好恐怖的资质，以他的资质恐怕用不了多久就会超越我们了。陈泽看着那名少年，眼中充满羡慕，不过现在不是羡慕的时候。按照资质，少年们分别被带到不同地方，带领下等资质的是一位冷峻男子，只是一个眼神就让少年们心惊胆战。冷峻男子看也不看少年们，转身便走，少年们只得快步跟上。当一片破落屋舍出现在眼前时，少年们的眼神都变了。我叫秦山，无我命令，不得踏出这片区域，违者处死。自己去找房间，明日卯时4刻集合，不得迟误。没有晚饭吗？吃，就想着吃，难怪只能是下等资质，没用的废物，你怎么不想着去噶？师兄恕罪，我们刚来不知道规矩，若有得罪之处，还请师兄海涵。师兄这个称呼是李长青临走前教他们的，说是遇到不认识的大人叫师兄便对了。可秦山在听到师兄这个称呼后却冷笑起来。你充其量不过是个门徒而已，说好听点叫门徒，其实就是杂役，叫我师兄你也配？陈泽闻言眼中充满尴尬。仙人恕罪，我以后不会叫错了。滚吧，自己去找屋子住，找不到睡野外。胡子之前的言行已经惹恼了很多人，不会有人愿意与他们同住。直到夜深，陈泽终于在最后一排屋舍看到一间不起眼的屋子，急忙带着胡子进去。陈泽仔细打量着这间屋子，屋顶破烂不堪，许多瓦片已经缺失，墙边是一个通铺，堆着5床被褥。妈的，我就不信找不到睡的地方了。看到先前曾呵斥过胡子的那名高大少年及其跟班后，不禁眉头一皱，暗道倒霉。杨红长他2岁，这一路上经常仗着自己人高马大欺负别人。原来是你们2个，不错，看来以后的日子不会太无聊了。大哥怕紧，你们就睡地上，没意见吧？陈泽没有说话，拉着胡子躺下，伸出手指放在嘴唇上，示意胡子不要说话。妈的，饭也不给吃，什么鬼地方？承泽，他们为什么不让我们睡床上？地上更宽敞，不用和他们挤。那他们怎么不给我们吃晚饭？赶紧睡吧，睡着了就不饿了，明天会有饭的。陈泽，你爹又赌输了，被人扣在赌场不让走呢，让我来给你递个话，说是让你凑些熟头。大伯大娘，求求你们了，我保证这是最后一次，以后我一定看住他，不让他再赌了。爹，回家吧，我已经凑够赎金了，以后别再赌了。爹，你怎么又来赌了？难道你忘了你怎么跪在大伯大娘面前保证的？爹，你已经输光了，别赌了，我求你了。我还有儿子，我拿儿子跟你赌，赌输了你就是他爹。2两银子，就为了2两银子，他居然就被自己的亲生父亲卖掉了。陈泽看着那个把自己输给赌场的男人，终于忍不住发出撕心裂肺的吼声。承泽，快醒醒！承泽，你刚刚又是喊打又是喊杀的，咋了？
没什么，做了一个晦气的噩梦。卯时3刻了，昨天那个凶巴巴的人说卯时4刻到，咱们是不是该走了？杨红他们呢？他刚问完，便自嘲一，也顾不上洗漱了，拉着胡子快步跑出屋子。杨红本就经常欺负他们，又怎么会发善心叫他们？二人赶到时，大部分少年已经站得整整齐齐。陈泽与胡子急忙到后面乖乖站好。卯时4刻刚到，秦山便转过身来，一粒粒墨绿元丹便凭空出现，飞到少年们体内，运转你们体内的灵气，按此路线行功。当当的一股暖流在体内升起，少年们这才明白，原来体内的那股暖流名叫灵气。犹豫片刻后，纷纷开始尝试。陈泽并没有轻举妄动，只是认真盯着那幅行宫图。神明选择天资聪颖的人，恶魔选择永不放弃的人。我叫陈泽，一个被恶魔选中的人。当然，你也可以叫我鬼青。轮回路上报我名字，孟婆汤免费。那日我向天三问，诸天神佛沉默不语，我便知道这世间已无我容身之所。那么我只好请诸天神佛上路。行宫出错必死，希望你们能活得久一点。陈泽反复观看那幅行宫图，性命攸关的事必须慎之又慎，仔细对比数十遍，确定没有记错后，这才开始行宫。当所有人行宫结束后，开始看着秦山等他下达指令。明日依旧。刚刚那个凶巴巴的人留下大把的馒头，我抢了好多，今天不用挨饿了。陈泽并没有说什么，他在想刚刚死去的人，他不想成为尸体，他想回家。陈泽，以前的事我向你们道歉，这里实在太危险了，往后咱们和睦相处，你觉得怎么样？直接揍他们就行了，跟他们这么客气干什么？不得无礼，不能这么说，能住在一个屋子里也是缘分。陈泽，你说呢？好，以后大家互相照顾。直说吧，想干什么？陈泽，你想不想回家？你们要逃走？我不走，你们走吧。陈泽，让你跟我们一起走也是为你好。我知道你不愿意冒险，按理说是走是留不应该强求的，可是你也要明白，这种事情若是有人告密就完了，所以你还是跟我们走吧。好，我跟你们一起走。那么今晚你们跟我来。时间转眼就到了晚上，此时4名少年正在练功的场地上。我是不会逃的，我向你们保证，绝对不会告密。不管他们，抓紧时间，我们跑。大哥，你怎么？你们虽未越界，但深夜至此，需要给我一个交代。启禀仙人，李三想要逃跑，我不知道该怎么找到您，只能跟出来阻拦。他的话可属实。回仙人，确有此事，都怪我们没有及时阻拦他，这才麻烦您亲自动手。好，忠心可嘉，日后你们要多留意，再有人逃跑，持此符心中唤我便可。今日之事不要提，都回去吧。你们的命不属于你们自己，私斗致死者，以命抵命，这也是规矩。属下明白。陈泽，你什么意思？你想干嘛？你再骂一遍。杨红没想到陈泽竟然敢还手，不禁一愣。李三死了，都是因为你，他到底是因谁而死？你心里难道不清楚？你说这话，不怕他变成厉鬼来找你索命？仙人说私斗致死者抵命，来啊，打死我！陈泽死死盯着杨红，眼中充斥着以往从未出现过的狠厉。好兄弟，别生气嘛，我给你赔不是。理轻点，火气别这么大嘛。你再骂我娘一句，我立刻宰了你，你信不信？信，我当然信。那我今晚出去睡，就不在这里碍你的眼了。程泽，你今天看起来好凶啊，你以前不这样的。是啊，以前他不这样的。若是以前的他，哪里敢这么和杨红拼命放话？也许是这段时间见惯了生死，知道自己的小命随时会丢，所以不再像以前那样谨小慎微。在这个暗无天日的地方，再怎么软弱的人，迟早也会被这个鬼地方逼疯吧。软弱的人在这里是活不下去的。可以睡床上了，胡子。不过他之所以发这么大的火，更重要的是因为杨红辱骂了娘亲。他可以接受别人欺负他，但是绝不能接受有人侮辱娘亲。
不过秦山出现的时机也太巧了，李三刚刚越过红线就被斩下头颅，让他忍不住怀疑秦山一直守在红线周围，只是他们无法发现。他想不通，他现在心神俱疲，已经没有精力想这些了。昨夜有个逃跑的，已经死了，再有逃跑就是他的下场。从今往后，你们两个负责发食物，一人一担。是。你们两个好好干，我看好你们。都那么紧绷着干什么？来来来，都过来拿食物。呸！叛徒，小子，你找死是吧？哼哼哼，菜就多练。先人说过，私斗至死者抵命，所以你还是冷静一点。你是在炫耀吗？呸！狗腿子。不，我只是想让你冷静下来。你们说我势利也好，狗腿子也罢，谁不服，我先请仙人杀谁。排队，一人4个馒头，不许多呢，我这里的只够1500人，后来的没有。够了，到此为止吧。要不是陈泽开口，老子今天非打死你。别都去那边啊，我这里也有。但是这一番话效果微乎其微。先前他暴打那少年的一幕，众人都看在眼里，只有排在后面的人才跑到他这里来领馒头。这正是陈泽的目的。馒头分完后，杨红见自己这边还有没分到馒头的，顿时傻眼。我不饿。我没说你饿，我吃不完，你帮我吃掉。杨红什么东西？还是陈泽更顺眼一点。次日行宫完毕后，秦山留下馒头就离。陈泽一如昨天那般，每人4个馒头。行了，你可以走了。你这个人怎么这样？陈泽好心把自己的馒头分给你，你居然一句好话都没有。合着这意思就是要我服软呗？我明白告诉你，我看不上你这种虚伪的人。馒头还你，我不白吃你的。我请你吃的，不用你还，我回去休息了，你也早点回去休息。喂，哭什么？就为几个馒头哭，能不能有点骨气？我才不是为馒头哭呢，我们没人要了。刚刚那个杨红用2个馒头连哄带吓，把跟我住的一个女孩带走了，说是以后都要跟她睡一起，我好怕下一个就是我。别哭了，以后跟着我，我保护你。我不饿的，你吃吧，吃饱了才有力气保护我。傻子吧你是，我说保护你你就信，也不怕被人卖了。走，我带你去见个人。见谁？陈泽。这位是朋友，你离远一点，我和他谈点事。我带朋友加入你这队分馒头的，你踢掉2个人，以后我帮你做事。不行，如果我能因为你随意抛弃2个人，那么日后有比你更强的人出现，我也会毫不犹豫舍弃掉你。这样的我还能让人信任吗？那你还给我馒头，难道不是为了招揽我吗？招揽只是一方面，更重要的是，我与杨红有过节。你跟他以前认识？今天刚认识。哦，原来是这样。那什么，你吃了吗？没有，你呢？过来吃馒头了。对了，你叫什么名字？燕干。很好听的名字。陈泽之所以如此用心招揽纪星，除了实力外，更多的是因为纪星的性情。像纪星这种性格，放在故事里就是妥妥的大侠。陈泽和杨红之间的争斗也在不断加剧，不过都是可以控制的程度。他们私下里再怎么争，在秦山面前依旧是装出一副和谐的样子。秦山平时谁都不理，但偶尔心情好的时候，也会和他们2个说几句。借此，陈泽也知道了一些其他少年不知道的事。天地间存在一股特殊能量，先万物而生，孕育万物，天地间无所不在。这股特殊的能量被称为灵气，能运用这股灵气的人被称为修士。随着一代代修士的探索，形成了一个完整的修炼体系，由弱到强，分别是炼气、筑基、结丹。陈泽他们这批人全部隶属于魔极宗一名长老麾下，生死尽在这位长老手。而随着死去的人越来越多，少年们渐渐摸清了这里的规矩，秦山让他们干什么便干什么，如此可保性命无虞。秦师兄的修为当真是越来越高深了，师弟佩服。周游师弟修为精进之快，所有人都看在眼里，用不了多久，师弟的修为就会超过我了。
我要是知道这一批里会出一个金火灵根圆满的人物，就是掏空家底也要抢下这次任务。听说师尊还赐了他一件护身法器，师兄这次接下这个任务，按规矩每个弟子入门都会配5个灵奴，这可是结交叶师弟的大好机会啊！不知师兄可有人选？这个机灵，会来事，这个胆子大，这个心思深，可替叶师弟出谋划策。叶师弟若是用得好的话，可谓一大助力。看起来很普通啊，没看出来有什么特别之处。真正的聪明人是不会让别人看出来自己聪明。若真如此，师兄难道不怕他房主？金火灵根圆满，这样的人物岂是一个灵奴可以撼动的？师弟向来无事不登三宝殿，有话不妨直说。小弟最近在炼制一尊傀儡，差点失期，特来向师兄求取几簇。小弟一定不会让师兄亏本，在原来的价格上，每簇石器我加2块灵石。那今晚便来次大清洗，正好也请师弟看出戏。那就多谢师兄了。话说看戏不收钱吧，师弟我是真的穷啊。陈泽与杨红正要给众人分发馒头，耳边忽然响起秦山的声音：“怎么了？刚刚就心不在焉的样子。今天晚上会有很多人会死。”什么意思？仙人让和杨红带着大家逃跑，可是一旦越过红线，必定会被斩杀。仙人给的任务是我们这些人起码要死一半。可以不去吗？这是秦山的命令，怎么可能不去？保全所有人的办法我没有，但是保全我们这边的人，我有70%的把握。可是，没关系，尽力就好。你跟虎子先出去吧，我等一个人。2位兄弟，陈泽在里面吗？哦，陈泽，这些天是我不对，哥哥。别说了。可是现在咱们必须联手共度难关，不能再内斗下去了。咱们各自出一半的人，咋样？成交，过了今晚，以前的是一笔勾销。兄弟们，跟我冲出去，冲啊！原来还是在防着我。你不也是如此？走快点，磨蹭什么？杨红大惊失色，他万万没想到留下的精锐居然这么轻易就被制服了。这一切都多亏了纪星。纪星以雷霆手段击杀了10几个不服的，其他人一看纪星如此强横，自然不敢反抗，便由纪星带人绑住。陈泽，不至于如此吧？有什么事咱们可以好好商量。我之前说过，过了今晚，以前的是一笔勾销，我不与死人计较。你死之后，咱们恩怨两清。你若肯自尽，我会放过其他人。你放屁！仙人明明说……杨红话未说完，便仿佛被人扼住喉咙，硬生生将后面的话憋了回去。仙人说什么？你们提2个人头来就可以活命，我既往不咎。此话一出，杨红前面的少年们眼神顿时异样起来。也听他胡说八道，他不会放过你们的。别打了，这是他的计谋。陈泽，你还真硬啊！大家彼此，是你先应我的。你们几个跟我来，一起宰了陈泽。怎么说？挡住其他人，杨红交给我。杨红知道纪星是故意去放他与陈泽单打独斗，但他不认为陈泽是他对手。纪星能暴打杨红，在他们能接受的范围，可他们想不到，看似瘦弱的陈泽，居然一次交手就废了杨红。他们不会知道，在杨红作威作福的时候，陈泽每日都跟纪星学搏杀。没错，不是打架，而是搏杀。越来越有趣了呢。陈泽，我错了，别杀我，我以后再也不与你争了。从今往后，你就是我老大，你说什么就是什么，求你别杀我。你这样的属下，我消受不起。我不需要你们，自己退到红线外，省得我动手。众人顿时僵住，退到红线外，与死何异？陈泽，过来。这次你做的不错，算上赌约，你需要给我55块灵石。小子，你害我输了5块灵石，这笔账你觉得该怎么算？陈泽瞬间头皮发麻，周游看似在开玩笑，可他却真真切切感受到了杀意。他早就不是那个初入魔极宗什么都不知道的少年，那锦袋名为储物袋，看似只是一个小袋子，其实内含独特空间，可以装下很多东西。小人赔不起，在下不知道大人今晚得到了什么，但看大人的表情，想必就算亏了5块灵石，今晚所得也是赚的。
我知道大人是在与我开玩笑，大人一看便是修为高深、财大气粗之人，是不会跟我一个小人物计较这些的。如何？是不是输得心服口服？你果然比刚刚死的那个聪明。我虽然穷，但是我喜欢你这句财大气粗，这次就饶过你了。我在你这个年纪，没有你心思深，也没有你狠，你天生就是当魔修的料，我很欣赏你。不如这样，以后你就跟着我吧。你今日的表现我都看在眼里，以后这些人都归你统领，去吧。是。可惜就是资质太差了，他但凡资质好一点，我以后都要绕着他走。这个年纪有如此心性的，他是第一个。等过段时间重开气海，就可以把他交给叶师弟了。这样的聪明人都善于自保，应该不会掀起什么风浪。师兄这次恩情，师弟铭记在心。等师兄这次结束，师弟一定亲自登门拜谢。周师弟，可惜了。不应该是这样的，明明大家都没什么过节，却不得不以死相拼。别多想了，他们不死，我们就要死，我们根本没得选。陈泽，你知道吗？这不是我第一次杀人，以前倒是没有听你说过。我去城里卖山货，遇到一群小混混欺负一个姑娘，我看不惯，于是和他们打起来了。他们人多，我收不住手，失手打死了4个。虽说后来有那位姑娘作证，我这也算是路见不平拔刀相助，可毕竟是4条人命，在官府里留了案底，连从军都不成了。我唯一庆幸的就是能有你这样倾心托付的兄弟。我从小没什么朋友，所以对每一个朋友都很珍惜，无论未来有多难，我们一起承担。炼气一重，众人羡慕地看着陈泽。踏入炼气一重，意味着不再是一个凡人，而是一名修士，是和秦山一样的修士。此乃去除体内污秽，做你们该做的事。你是个聪明人，聪明人就不要自寻死路。陈泽将丹药服下，没有说话。不多时，少年们全部突破，全都面如死灰，没有人提起海破的事，只是惴惴不安地想着他们即将面临什么。他们真的是修士吗？跟上。在这里，陈泽看到了和他们同一批测资质的所有人，包括叶渊在内。陈泽与季星和燕哥连同其他2名少年，身体不受控制的朝叶渊走了过去。叶师弟，这是此次分给你的灵奴，每一个人都是我精心挑选，师弟大可放心。灵奴？陈泽一听这个词，顿时心生不妙之感。有劳秦师兄。带着他们2个赶紧跟上，你要是这个时候给我找事，别怪我不客气。大人，可否换一个人？你以为你是谁？轮得到你挑3拣4？少给你废话。这是我朋友，我不想与他分开，请您行行好。你再啰嗦一句，我立刻宰了他。胡子，照顾好自己，等我来找你。程泽，别丢下我。师弟，他们是你的了。吾我命令不许出门，不许说话，静心修炼，不得懈怠。至于他们5个人的住处，随着目光移动，他们很快便看到了阁楼边上那5间屋舍。你们2个进去。是。跟着我，就这么为难？启禀大人，我那个伙伴性格单纯，我怕他受人欺负，不想与他分开。我觉得你还是先顾好自己再说，做好奴才该做的事。陈泽，回屋。陈泽默默走进中间那间空房屋，将门关上后，直接瘫倒，面露苦涩，不由得想起和杨红的争斗，自嘲一笑。还有刚刚体内的那颗血红丹药，叶渊用意识催动之后，他们体内仿佛5脏6腑拧在一起，好像被万千虫子叮咬一般。但他不会放弃，只要有一点希望，就不能放弃。想到此处，陈泽猛然起身，盘膝而坐，吸纳灵气，进入气海。这是叶渊的脚步声，虽然轻微，却重重踏进了他们心里。好在叶渊的脚步越来越远，并不是朝他们这里来的。燕哥，你没事吧？季星与燕哥踏入炼气一重，意味着2人不再是一个凡人，说话倒是方便。没事了，已经不疼了。早知道就不吃那颗丹药了，现在成为人家砧板上的鱼肉了。算了吧，仙人人，刚才他不是不许我们说话吗？小心被发现。成天不说话，还不把人憋死了？陈泽，你怎么不说话？我要不走。就你们3个事多，我前脚刚走，后脚就开始说话，没长耳朵，滚出来！我说过不许交谈，你们唯一的作用就是努力修炼。
若是再犯，重罚不饶，记住了吗？长得倒是挺好看，秦师兄有心了。他们无我允许，不许出自己房间，但是你还可以进这座阁楼。楼内有盥洗的房间，我出去一趟，洗干净后在2楼正北房间等着。燕哥面色瞬间煞白，叶渊的意思已经很明显了。季星正要发作，突然被陈泽拉住手腕，这才压下心中怒火，踏着沉重的步伐回房间。叶渊倒也不在意，转身离去。季仙，你出来。季仙，你是不是喜欢我？如果你再不说的话，等他回来，你说什么我都不会再听了。你确定不说吗？我喜欢你。我也喜欢你，我们成婚吧。啊，现在？不然呢？我没主意了，你说怎么办？燕哥不是已经告诉你该怎么办了吗？你何时这么犹豫了？好，我们成婚。我刚才在阁楼里看了一下，布置不错，就当做我们的婚房吧。我找到了些吃的和酒，我们还可以办一场婚宴。二位，我兄弟大婚，我邀请你们赴宴。你叫什么？李恒。请。不用我说，你也知道我曾放弃过一批人，我知道他们恨我，所以我记住了他们每一个人。进这座庭院之前，我仔细看过你的容貌，恨我的那批人里面没有你。那晚你在吗？在。你叫什么名字？赵安。我邀请你赴宴。陈泽老大，求你别强求我了，我不想引火上身。我说我请你赴宴。季星今天成婚，杀人不吉利，但是我保证你明天必死。陈泽老大，我听您的。请。对不起，只能招待你们到这里了。叶渊不知道什么时候回来，所以我们得抓紧时间了。3位，请回避。李恒与赵安当即起身离开，若不是陈泽逼着他们来，他们是不敢做出这样的疯狂举动的。你说我是不是太冲动了一点？叶渊回来后不会放过我们的，而且这样一来还会连累你。是很冲动，不过在喜欢的人面前是不需要理智的。难道只能眼睁睁看着你与叶渊拼命而坐视不理？你只管结婚，剩下的交给我。听你这意思是有计划了？仓促之间应该不太周全，往后不知道还有没有这样交谈的机会，所以我现在把计划全部告诉你。季星听完陈泽的计划后，眼中充满震惊。行了，你们快去吧。狗奴才，你好大的胆子！别生气，还剩一点儿，给你留着呢。叶渊正要发作，听到从阁楼里传出的脚步声后，瞬间怔在原地。你们3个狗奴才，好大的胆子！看来你很生气，那就杀了我们吧。我被逼无奈来到这个鬼地方，气海已破，自此修行无望。我在这世上已生无可恋，来吧，杀了我们，重新投胎便是。我说怎么这么大胆？原来是一心求死。我不会杀你们，我会用最残酷的手段慢慢折磨你们。随着一桶火热水泼在身上，3人纷纷清醒。来吧，打死我，这份人情我下辈子会报答你们的。死，我会让你们知道，死有时候也是一种奢望。你们2个还愣着干什么？李恒与赵安见叶渊看向自己，连忙挥动手中鞭子，心中暗道对不住。随着鞭子不断落下，很快又疼得昏了过去。等他们醒过来接着打，留口气就行。是。接下来的数日，陈泽3人每天都要面临无尽的折磨，每次伤口还没结痂，就又被鞭子抽开，身上新伤叠旧伤。好在他们有炼气一重的底子，身体已经远超凡人的境界，不然早就被打死了。10日后，叶渊把李恒和赵安叫到阁楼里。当2人出来后，陈泽立刻强身上痛楚，仔细观察2人的神色，2人面色苍白，气息也不如之前强盛，灵气波动更是微乎其微，看起来好像体内的灵气被抽走了。灵奴，原来如此吗？大人说这次姑且饶过你们，下次再犯就不是鞭打10日这么简单了。陈泽老大，你好好休息，会好起来的。陈泽连动弹的力气都没有，只得向李恒投去感激的眼神。从燕哥决定要与季星成婚，他便想出了这个计划。他赌他们目前对叶渊还有用，叶渊绝不会立刻杀他们。他赌对了，叶渊正如他所料那样，存了慢慢折磨他们的心思。不过这一步依旧是凶险的。如果叶渊决定以雷霆手段树立威严，那么他们必死无疑。可他们除了这一条性，已经没有别的东西了，只能拿命来赌这一线生机。本来按他的计划是先隐忍下来，再做打算。可叶渊突然要阉割服食，阉割贞烈
不愿被玷污，而且以季星的脾气，自然会为了阉割和叶渊搏命。季星如果决定拼命，他怎么可能坐视不理？他是不想死，也可以为了活下去不择手段。可他从小到大只有胡子与季星2个朋友，他十分珍惜这份友。为了朋友，一死又何妨？5日后，陈泽颓废地坐在屋中，脸上满是失落。失落不是因为伤势，在灵气的滋养下，他的伤势2、3天就好。他失落是因为每次修炼，他要将气海铁板时，多余的灵力便会从缺口处溢出散去，任凭他再怎么努力修炼，也如寄于事。这也就意味着他无法冲击学问，修为就此止步，会永远停留在炼气一种。季星，这是受刑后叶渊第一次叫季星，陈泽忍不住替季星捏了个汗。随后是阉割、李恒、赵安。陈泽，你或生或死，你自己说了不算。不过在赐你死之前，我会榨干你的所有价值。行了，滚吧。回到自己房间后，陈泽直接倒在地上，手脚冰凉。直到此时，他终于明白秦山教他们的修炼方式是错的。出路到底在哪里？陈泽苦思许久，也没有头绪，不由自主地想起娘亲。一想到娘亲，他的身体就充满了温暖，好像不那么疲惫了。凉，是你吗？凉，你不要走，凉。原来只是一个梦。陈泽脚轻轻点在墙面，爆发出凡人无法达到的速度。这是他自己琢磨出来的方法，只要将灵气运转到腿部便可。第37天，他知道以他现在的情况已经回不去了。陈泽，叶渊的声音响起，几乎是卡着陈泽灵气刚恢复好的时间。这便是叶渊的报复。短短20几日，叶渊足足抽了他50多次灵气，基本上他每次灵气刚恢复后就会被叶渊叫去。季星与阉割也是如此。你已经不像之前那般抗拒了，看来你已经认命了。陈泽强忍着不是理由，余光忽然瞥见叶渊从腰间储物袋中取出一块灵石。也是此时，他才发现叶渊看他的眼神与他那块灵石并无二致。他也是灵天人，人形灵石，反正不是人。离开阁楼后，心中暗自冷笑一声。从一开始的一心求死，到慢慢放弃挣扎，如此变化，叶渊必定会以为自己的手段已经成功。一旦叶渊放松警惕，他的机会就来了。笼罩庭院的光幕开始波动起来。经过这段时间的观察，房间里的几人都知道，这代表着叶渊已经出门。直到叶渊走了约莫1整茶后，季星声音响起：“走了，这次真走了。看这架势，一时半会儿回不来，都出来聊聊。这混蛋吸我的灵气就算了，连我的生命力也一同吸走了。你们说像这样下去，我们还能活多久？”陈泽没有说话，季星也沉默起来。自己的身体自己清楚，各自心中都有数，只是不愿意说出来罢了。你哭什么？我才13岁，我不想死啊！要是哭有用，你干脆去把叶渊哭死好了。男子汉大丈夫，流血不流泪。可是我真的不想死的，我没有你们那样视死如归的勇气。我想回家，我爹娘还在家里等我呢。我是被拐来的，我要是死了，我爹娘会伤心的。有什么好哭的？不想死，想办法逃就是。你可以跟季星。季星这才意识到自己失忆，立刻闭嘴。陈泽，我发现一个比你还闷的。是谁？还能是谁？当然是赵安了。他是5人里最守规矩的，哪怕叶渊不在，他也谨记叶渊的吩咐，不开口说话。出来！几人心立刻沉了下去。莫非他们刚刚说话被叶渊听到了？季星、赵安以后，你们2个负责喂这只玄虎，每日喂3次新鲜血肉。山下牧场有牲畜，每次外出不得超过1炷香。院外有土地，将种子种下，以灵力滋养。李恒以后你负责锻造，以灵气锻大，提炼出银晶。几人不禁心中一喜，这意味着以后他们有机会出去放风了。陈泽，你跟我来。用灵石查看。炼丹术，只要理明五行，聚草木金花融为一体，可成丹药。开始吧。
陈泽顿时愣住，虽然看完玉简后心中已经有猜测，可真听到叶渊要他炼丹之后，还是觉得有点不可思议。那块玉简上记载的只是炼丹术的基本介绍以及聚灵丹的丹方，根本没有炼丹的具体手法，这让他如何炼制？我让你炼丹，你没听见？继续。直到第5次时，丹盖终于不再弹开。只是当炉火停下后，陈泽看着丹炉里面那黑乎乎的米，不用想也知道这肯定不是叶渊要的聚灵丹。随着一次次的失败，一旁的叶渊脸色渐渐阴沉。他自然知道，刚开始学炼丹时没人指导，很难成功。可记载详细炼丹术的玉简太贵，他买不起。这是一场赌博，若是赌赢了，他就有一条快速获得灵石的捷径。最后一副药材，若是再失败，那你就用命来抵吧。这一次，炉火迟迟没有燃起。你在这里我会分神，你能不能出去？你最好成功，否则你的下场会更惨。陈泽没有急着开始炼制，仔细回想着从第1次到第9次的所有步骤。炉火燃起，陈泽将灵石完全散开，仔细感受着丹炉里变化，火焰窜动，映入陈泽眼眸。很好，你果然没让我失望。你这些日子表现不错，以前的事我既往不咎，好好恢复灵气。日后你只需专心给我炼丹。是。回房间后，陈泽瘫倒在地。现在的他已经疲惫到了极点，连一根手指都不想动。什么恢复灵气，什么炼丹，他现在都不想管了，只想好好睡一觉。可当想到娘亲之后，他体内忽然多了一股力量，猛地坐起开始恢复灵气。不可以放弃，一定不可以。陈泽看到那个丹炉和药材后，明白今天又要在叶渊的注视下炼丹了，还是聚灵丹，还是10副药材。第7次炼丹，看到那枚灵气4溢的聚灵丹后，心中一喜。不错，继续。这一次，叶渊没有继续修炼，而是聚精会神的看着陈泽炼丹。若是能再出一枚聚灵丹，就更赚了。但很可惜，后3次的攻还是以失败告终。不过这一次，叶渊并没有责怪陈泽，而是让陈泽离开。出了阁楼，陈泽与玩命锻打银块的李恒对视一眼后，刚要回屋，看着抱着虎仔的季星与赵安进来，心里没由来的有些羡慕，不知道什么时候他能出去走走。叶师弟真是了不起啊，居然能一次性拿出这么多聚灵丹。新来的弟子敢直接炼丹赚灵石的，叶师弟恐怕是头一个。金碧辉煌的玉台上，叶渊站在一处木柜前，这里名为灵宝台，是魔极宗弟子领取任务兑换灵石的地方。而这一次，叶渊直接拿出了10枚聚灵丹，如此手笔，就是一些炼丹数年的修士也对叶渊佩服不已。叶师弟当真让人刮目相看啊！一枚聚灵丹3块灵石，这是30块灵石，你点点。灵宝台的口碑，我自然是信得过的。麻烦师兄再给我100副聚灵丹的药材。年轻人有志气是好事，所以要量力而行。叶渊依旧无动于衷，收好药材和剩下的灵石，转身就走。这些人若是知道叶渊根本不会炼丹，而是他手下的灵奴炼，也不知会作何感想。废物，让你种药材都种不好，我要你有何用？好巧不巧，出去喂虎仔的季星与赵安刚好回来。他第1次种药材没有经验，能干成这样已经很不容易了，你怎么能这样对他？又是你，真以为我不敢杀你？想出头，那你就替他承受。哪怕遭受如此疼痛，季星依旧紧咬牙关，一声不吭，不愿在叶渊面前露怯。有意思，不愿意臣服，那就去死吧！怎么，你也想替他们出头？别以为能炼丹，我就不会收拾你。我只是想出去看看那些药材能不能救活，若是能救活，还能多炼几枚丹药。叶渊看着陈泽将损坏的大半药材救活后，神色渐渐满意起来。告诉他们怎么做就可以，跟我进来。陈泽，谢谢你啊！这么点小事都做不好，与其谢我，不如多用点心。
陈泽，你什么意思？凭什么这么说他？做错了事，难道不可以说？你怎么变成这样了？你不该纠结我什么呀？我只请你管好你这位妻子，别再给我们添麻烦了。你个混蛋！他也不想说这样难听的话，可如果不这样说，这次出头就没意义了。如果是担忧这些药材，叶渊会觉得他很忠心；可如果是为了阉割和季星出头，叶渊会心生不喜。大人，这些废料已经不能再次提炼，如何处置？伤你了。100副出20枚聚灵丹便算你合格。陈泽坐在丹炉面前，火焰随之燃起，一切都显得那么熟练。陈泽将刚炼好的2枚聚灵丹递给叶渊，眼神一下子复杂起来。说来可笑，他炼丹那么久，却从没吃过自己炼的丹药，这一切只因为他是灵奴，他不配。5天后，炉火熄灭，24颗丹药，这个结果远远超出叶渊的预期。伤你了。如此珍贵之物，属下不敢要。我赏你的，你便不可以拒绝。属下不敢。平心而论，他的确想尝一尝自己炼制的聚灵丹什么效果。可叶渊把聚灵丹丢在地上，如此明显的折辱，他不能接受。杨青以前教过他，人可以穷，但不能活得没有尊严。你是我的灵奴，你的生死都在我手中，现在我让你捡起来吃掉。以后记得摆正你自己的位置，滚吧。是，属下告退。出阁楼后，陈泽以最快的速度走进自己房屋，他坐在地上，紧咬牙关，气得浑身发抖。也许以后他还会再遇到这样的，甚至更过分。可为了能活着回去见到娘亲，他必须忍。本来还有些犹豫，可现在他下定决心了。23枚聚灵丹，这一次他引起的轰动将会更大。此次兑换灵石后，接下来一段时间他将不缺灵石用，而真正的功臣却对此一无所知，甚至还被随意折磨。哥几个出来聊聊。李恒率先出来，可当他看到与季星一起的虎仔后，又吓得缩了回去。怎么长这么快？你能不能不要让他出来？看见他我害怕。老虎有什么好怕的？我跟你说，我爹可是十里八乡有名的猎人，死在他手上的老虎没有10只也有8只了，以前我还亲自射杀过1只呢。再说了，小黑这么可爱，一点都不可怕。你还真把他当狗养了，还取个这么难听的名字，小心他长大咬你。那不会，我天天喂他养他，他跟我可亲了。哼，都别板着脸吗？陈泽哥，拿去随便花。这要是在家，我指定跟我爹娘说我发财了。可在这里，银子有个屁用，都是些别人不要的玩意儿。陈泽低头看着手中银块，忽然觉得有点好笑。他对那个烂赌鬼以2两银子卖，卢长把他卖给李长青时要了10两，而他手中这银块起码有20两。就像季星说的那样，凡人看得比命还重金，在修士眼中什么都不是。走了，我们出去放风去了。啧，能出去的感觉真好啊。陈泽哪怕明知季星是故意如此说，看着季星能够出去，打心眼里羡慕。快回去，叶渊回来了。季星3人刚好出去，光路波动，倒也正常。可陈泽却听到4个角色。陈泽，叶渊回来后的第一句话便是叫陈泽。陈泽的表情难看了起来，因为叶渊递给了他2枚玉简，看起来是要他炼制新的丹。第1枚玉简记载的是一品丹药回春丹的丹方，回春丹的丹方更重，需要9味药，比聚灵丹还多了2倍，炼制难度要比聚灵丹大上不少。第2枚玉简上面记载的是对药性之间的深刻进行了阐述，甚至还详细介绍了上百种药材的药性。陈泽看完后心中一喜，看来叶渊也知道炼丹不可能完全靠他自己参悟，还是需要一些前人积累的经验。开始吧。此时的他虽然不像第一次炼制聚灵丹时那样紧张，但心里也并不轻松。这一次他没有把握炼制成功。当第10副药材也炼制失败后，叶渊的怒吼声响彻整个庭院。废物！陈泽痛苦地倒在地上，根本没有辩解的力气。回春丹比聚灵丹难炼，不是每一次运气都站在他这边。那10副药材5块灵石，那份药性想解10块灵石，就是把你剁碎了卖，你都还不起。
明日你要是还练不出来，我会让你生不如死。叶渊那一脚让他五脏六腑都受到了严重的伤害，若不是有灵气护体，恐怕他已经死在了叶渊手中。情绪渐渐平复后，吸纳灵气，修复受损的五脏六腑。只有1个晚上的时间，他必须尽快疗伤，然后参悟那份药性详解。就这样，两人一直用银块传着话。没事就好，这王八蛋你都那么顺服了，他还是对你这样，下次有事咳嗽一声，哥们儿马上冲出来干他。之前说燕哥的话对不住了，当时那种情形，我只能这么说，才能取得叶渊的信任。还记得之前叶渊罚你时，他说知道你骂他吗？上次我外出你们说话，你们几个可没少说我，就属你骂的最狠。记得啊，怎么了？除了第一次说话被逮到，其他时候我们都等他走了才交谈。他凭什么这么肯定你私下在骂他？我们5个当中应该有内鬼。原来是这样啊，我明白了。对了，我这些天演的怎么样？非常好。这些日子没法跟你说话，你有新的计划的了吗？你出去喂小黑的时候，记得留意一下地形，回来画给我看。有赵安那个小子在旁边盯着不好行动，我尽量吧。内鬼的事情再说吧，让我好好想想。今天就说到这里。今天出去喂小黑，顺便烤的，这可是牛肉，味道好极了，你也尝尝。陈泽将银块上的字母条推过去，将柜子轻轻地搬了过来。虽然叶渊从来不会进他们的屋子，但也不可以大意。陈泽吃着吃着，忽然想口胡子，心里又开始担忧了起来。当务之急是要先把回春丹炼制出来，他不会放弃胡子的。若是有可能，他一定会想办法带着胡子一起离开。既然这世间有过人生之所，那么我只保今日到我。次日天还未亮，叶渊的呼唤便响起。季星闻声而动，想起昨日叶渊的怒吼，忍不住为陈泽捏了把汗。对于炼制回春丹，他还是没有把握，可他早就习惯将情绪埋藏在心中，自然是不会表现出来。叶渊看着平静坐在丹炉旁的陈泽，不知为何，他总觉得今日的陈泽与往常不同。第一次炼丹结束，陈泽揭开丹盖，看着里面那些废料，心绪没有半点波动。第2次、第3次，又是一次次失败。叶渊的脸色越来越难看，而陈泽的表情却十分平静。直至第9次失败，叶渊终于忍不住了。哇，废物！还有机会。叶渊眉头紧皱，倒不是因为丹药炼不出来，他在想办法凑药材便是。他不喜的是陈泽的态度，直到此时，他终于发觉哪里不对劲。陈泽第一次炼丹时还因为紧张让他出去，可现在同样是只剩一副药材，陈泽的表情却十分平静。继续。现在他已经不关心陈泽能不能炼制出回春丹来了，他现在心里更希望陈泽失败，这样就能折磨陈泽了。良久，炉火熄灭，一枚紫红色丹药安静地躺在丹炉中，正是回春丹。他失望了。叶渊不可置信地拿起那枚回春丹，陈泽能炼制出回春丹，自然是值得高兴的事。可他现在不想要什么回春丹，只想惩罚陈泽。可偏偏陈泽炼出了，让他没了惩罚的理由。你在想什么？属下能成功炼制出回春丹，全仰仗大人给的药性详解。待我把药性详解参透，炼制回春丹的几率会越来越高。这样的答案不是叶渊想要的。你今日看起来好像一点儿都不紧张。属下明白了，情绪也会影响炼丹。昨日已经浪费了10副药材，因此今日不敢紧张。你的表现一直是最好的，对我来说也是最重要的。以后我会给你更多优待。我知道你平日里很老实，可其他4个未必就像你这样老实。我不在的时候，你要多注意他们的一举一动，替我盯着他们。陈泽眉头立刻皱起，这是要他当内鬼的意思。怎么不愿意？属下只是在想，他们都在屋子里的时候还好办，只需要听着动静就行了。可他们出去的时候，我就不知道他们在说什么了。以后不炼丹的时候，你可以随时外出，但不能超过1炷香。是。回房后，陈泽坐在地上，暗自思索叶渊最后对他说话时的态度怎么那么好，就因为炼制出回春丹。
他忽然想明白，暗暗责怪自己大意。昨晚和季星交流过后，他的心境有所转变，应该是没有及时收住，让叶渊看出来。这不是奖励，而是试探。他们当中是有内鬼的，表面上陈泽可以监督他们，暗地里那个内鬼也可以观察他的一举一动。那么他接下来要做的就是找出那个内鬼，而且想要逃跑，还有一个问题是他必须要解决的，那就是体内的没血色丹药。但麻烦的是，陈泽连这枚丹药叫什么都不知道，而且能被魔极宗拿来作为控制灵奴的丹药，肯定不可能被轻易破解。要做的事情还有很多啊。墙边轻微的响动传来，陈泽轻轻搬开柜子，拿起季星递过来的银块，银块上画着一幅地图，并不完整，只有这座山东边的一些地形。但季星每日出去的时间有限，要先把小黑喂饱，还要防着赵安，能画这么多已经不容易了。叶师弟真不愧是天才啊！这才多长时间，居然又炼制出了回春丹，而且还一次性拿出了5枚。这回春丹可比聚灵丹难炼制得多啊！没想到叶师弟还有此等炼丹天赋。叶渊面无表情地站在柜台前，领了任务所得的零食后，再次用1半的灵石购买了回春丹的药材，引得众人再次瞠目结舌。他叫沈峰，是和叶渊同一批来的魔极宗，也是上等资质。他的水火灵根都是9成，若无叶渊，他才应该是这一批弟子里资质最好的。可叶渊的出现将他彻底比了下去，甚至没有多少人知道他。更可气的是，修炼初期每个新人的灵石都是不够用的，可偏偏叶渊他就不缺灵石。同样一起入门，他缺灵石缺的要死，叶渊就有这么多灵石用，让他如何能不气？眼看叶渊的修为一日比一日高，他根本不相信这是叶渊自己做的，这其中一定有蹊跷。光幕开始波动，直到叶渊径直走进阁楼后，陈泽心中一喜，看来今日不用炼丹了。经过观察，陈泽发现每次叶渊买来药材却不着急让他炼丹的时候，修为总会有精进。他大概能猜出叶渊是要闭关冲击学位，不让他们进阁楼，是在防着他们。开门声响起，陈泽看着季星与赵安出门，顿时喉咙发干，心跳越来越快。你怎么出来了？还不赶紧回去？大人允许我外出走动。小人得志。季星暗自松了一口气，陈泽默默跟在二人身后。他终于出来了。陈泽深吸一口气，好像闻到了自由的气息。虽然这份自由十分短暂，但他相信迟早有一天他能彻底离开这座牢笼。二位大哥，来点烤肉。陈泽老大，我想加入你们。季星这些日子观察周围的地形，我都看在眼里。我知道你们在密谋逃跑，请带上我。你知道你在说什么吗？但是我真的不想就这样死去，我想回家。往后可愿追随于我？愿意，我愿永远追随于您。好，你不负我，我也不负你。可如果你是演给我看，您放心，如果我是内鬼，我这条命您随时可取，请您相信我。好，如果我能逃出去，我一定会带上你。把话说开了就没事了，你都不知道我这些天防着你有多累。其实这些天我也挺累的，既要装作什么都不知道，还要想着如何让你们信任我。那来吧，吃肉，这下终于不用防着彼此了。三位，你们在看什么？面对陈泽的询问，三人没有任何回应。你问了也白问，我们天天来这里，他们从来不理我们。在别人眼里我们是灵奴，可在我们眼里大家都是人。我们那里的规矩，有好吃的都要和别人分享，还请笑呢。那三位还是没有理陈泽，陈泽也不多言，回去接着吃烤肉。你怎么知道他们是灵奴？修士不会干这种杂活，他们只能是灵奴。哎呀，老远就闻到香味了。你谁啊？自我介绍一下，我叫沈峰，也是上等资质，是和叶渊同一批进入魔极宗的弟子。你们是他的灵奴吧？你也是上等资质？想不起来了，我实在没什么印象。沈峰眼中却闪过一丝阴冷，他最讨厌的就是别人只记得住叶渊，却记不住他。您有什么事？你们的主子叶渊，这可是个了不起的人物啊，成天拿着丹药往灵宝台跑。可我后来去找当初给他赐资质的那位师兄打听了一下，你们猜怎么着？
木二养成木灵根，连药材都种不好，他凭什么能炼丹？你们是他的灵奴，想必知道内情，麻烦告诉我一下，究竟是谁给他炼的丹？陈泽没有搭话，季星与赵安也都沉默起来。既然好话你们不听，那就只能用点手段了。你先收回灵石，我告诉你。麻烦您先回答我一个问题。什么问题？像我们这样的灵奴值多少灵石？我还以为你要问什么秘密呢。像你们这样的灵奴，10块灵石一个。好了，我回答了你的问题，你也该回答我了。我还有一个问题。问吧。我家主人通过炼丹赚了多少灵石？他在灵宝台卖的丹药加起来有300-400灵石了，纯赚的灵石应该也有100多，接近200了。原来是这样啊！我一个只值10块灵石的灵奴，怎么会知道超过10块灵石的问题呢？好，很好，连一个灵奴都敢如此辱我，叶渊不管，我就来替他管教。他们是灵奴，面对修士本应毕恭毕敬，这笑是他们的反抗。今日是反抗沈风，总有一天会反抗叶渊。按叶渊的规定，外出不得超过1炷香，而1炷香就快到了。来得好，今日就让我看看你这所谓的绝顶天才是否徒有其名。怎么会这样？虽然知道自己不是叶渊的对手，但他从未想过会败正。水火相克，以你的现在的修为，做不到水火相济。你刚用完冰锥就放火，体内水火相冲，灵气紊乱，焉能不败？原来是这样，我还真是蠢啊！10块灵石，既往不咎。你怎么不去抢？我没有这么多灵石。我给。在死亡的威胁下，沈风最终还是选择了屈服。叶烟还有那个狗奴才，你们给我等着！回庭院后，叶渊把3人分开询问，最先叫的却不是陈泽，而是赵安。叶渊第一个叫赵安，莫非赵安真的是内鬼？是与不是，看叶渊待会儿问他的态度就知道了。陈泽，叶渊的声音突然响起，看到季星已经从阁楼里出来，与季星对视一眼后，快步走进阁楼。他们2个说的基本一致，今日发生的事我就不问你了。叫你来是想表扬你，你今日在沈风面前没有丢我的脸，甚至还敢戏耍他，我很满意。今日就不让你炼丹了，过几日我会买一大批药材，你回去好好准备。是。房间内，陈泽陷入了沉思。叶渊问都不问他，虽然不知道季星面对叶渊是否回答，但季星出来时没有说，说明赵安没有把他们想要逃跑的事告诉叶渊。那么赵安就不是内鬼，季星与阉割自然不可能是内鬼，那会只剩下头啊！一时间，他也想不出个头绪来。决定把内鬼的事先放一放。他想明白了一件很重要的事，那就是成本。魔极宗培养灵奴也得考虑成本，就算不赚，也不可能亏太多吧。根据叶渊之前罚他时无意透露出的药材的价格，再加上沈风的回答，他大概能猜出，哪怕是最简单的聚灵丹，也要几块灵石。一个灵奴就值10块灵石。当初秦山训练他们的时候，可是每天给他们吃丹药，2个多月下来，他们每个人吃的丹药都有上百颗了。那么唯一合理的解释，吃的那些丹药根本不值什么钱，最多也就10块灵石左右。平均下来，每一颗丹药的价格低得令人发指。也许算不上丹药，只是提炼出一些草药的精华混合到一起罢了。用的药材必定不是什么珍贵之物，那么炼制这些丹药的丹方想必不会太难。想到此处，陈泽突然激动起来。那份药性详解里刚好有那么几十种基础药材，炼制血色丹药的药材也许就在其中。如果能推出丹方，他就有可能找到破解之法。白天沈风的话让他明白了一个道理，在那个烂赌鬼那，他值2两银子；在李成清那，他值10两银子；而在魔极宗，他值10块灵石。在别人眼里，叶渊是天才，可在修为更高的修士眼里，叶渊未必是一堆灵石，只是更值钱罢了。只要是人，都有个价。必死到此处，叶渊在陈泽心里彻底化为了一堆灵石，彼此都是灵石，有什么好怕的？陈泽将状态最惨，脑海中闪过一株株药材——银血花。如果用量过多，会导致体内血块郁结。那枚血色丹药服下去后却不化开，应当就是加了银血花。断肠草不致5脏6腑寸断，可对于炼气一重的修士，吃下去只有剧烈的疼痛。
时修草，将其中的药性精华提炼出来后，只要释放灵石，让其感应到就会生效。是个修士就能控制他体内的血色丹药。想到此处，陈泽突然产生了一个大胆的想法。他没猜错，体内那枚血色丹药应该就是由这3种药材凝聚成的，而能克制这3种药材的有很多，院外药谱里就中了不少。陈泽忽然又笑出了，身体忍不住颤抖起来。为什么这么多年就没有一个灵奴发现这些秘密，控制住这些灵奴的？真的是这枚血色丹药吗？不是丹药，而是一开始就给他们种下了恐惧。随着恐惧生根发芽，他们会忘了反抗，变成一个只知道听命行事的活死人。好一个魔极宗，好高明的手段！也是此时他才明白，能控制一个人的从来不是什么丹药，而是心。只要控制住一个人的心，就控制住了这个人。陈泽瞬间起来，眼神越来越亮。这些天他一直在想谁是内鬼，如今他终于明白了，不能光盯着李恒与赵安平日的表现，而是要站在叶渊的角度去想，才能清楚谁是内鬼。而答案是根本没有内鬼，没有内鬼，他们就永远找不到内鬼。沈峰的出现让他明白了叶渊在魔极宗有许多事要做，不可能整日盯着他们，所以叶渊只需要在他们心中种下一个怀疑的种子。一旦互相怀疑，无论是谁动了歪心思，都要防范着其他人，彼此很难联手。上次叶渊如何知道季星在背后说他坏话？纯粹是诈季星，而以季星的性格，肯定是骂的最难听的那个。这种事情一猜就猜出来了。疯了，他完全想通了。叶渊这招基本无解，除非有人敢冒着暴露的危险和所有人沟通，而且这个人还必须取得所有人的信任才行。最重要的是，这个人要能看明白这一点，并且对自己的判断有绝对的自信与把握。到此处，陈泽拿出李恒给的银块，刻下几行字，将银块从洞里推到季星的房间，随后走到与李恒相连的那面墙壁，开始挖洞。他相信自己的判断，既然已经想明白了，行动便是。若是想错了，大不了一死。洞还没挖完，季星那边便把银块递了过来，银块背面多了2个名字：季星、燕哥。陈泽继续挖土，他能感觉到李恒就站在墙边。最后一点土挖开后，陈泽将银块推刻过去，随后背靠墙壁开始等待。2个时辰后，李恒将银块推了回来，上面又多了2个名字：李恒、赵安。银块回来的很慢，想必李恒也很挣扎，但最终他还是决定和陈泽一起并肩作战。这下5个人都齐了，随后所有银块在5人屋中不断传递。季星、赵安，你们出去的时候，一个人喂小黑，另一个人去探查地形，宁可慢一点，千万不要暴露。李恒，你锤炼银块的时候，攒一点银晶下来，最好打磨锋利。燕哥，你种药材的时候，悄悄摘一些药材藏起来，血斑草和黑马根优先。陈泽交代好一切后，天刚破晓，收回银块，将上面的字抹平，将一切恢复原样。丹药与内鬼的事都想通了，现在只等一个机会了。新的一天开始了。数日后，陈泽炼好大批丹药，从阁楼中走出，看着那几道迎接自己的美光，心头愈发温暖。接下来的几天，叶渊并没有叫他，也并没有外出。他知道叶渊这时又要冲击学位，眼看叶渊修为越来越高，他的心始终平静，没有任何急躁。机会是留给有耐心的人的。1个月后，山下3人围火而坐，将渐渐长大的小黑放在一旁，美滋滋的烤起了肉。痛快，要是再有点酒就好了，还是咱们舒服啊。李恒和燕哥就只能吃凉的肉，一想起这个我就想笑。你们准备的怎么样了？附近都差不多走遍了吧，可时间只有1炷香，再远的地方我们就去不到了。对，我再想想，先吃肉吧。你们想要逃走？3位前辈，能否替我们保密？前人用命趟出来的地图传到我这里都不知道多少倍了，今日便传给你们吧。大恩不言谢，前辈可要跟我们一起离开？你猜猜我今年多少岁？80。太大。70。还是太大了。20。我今年才17呀，他们一个16，一个15。虽然早就有所预料，可真听老者说出这个答案，还是让人感慨万千。他们才10几岁，正是大好年纪，却已经走到生命的尽头。我们一直在谋划逃跑，虽然没有完全把握，但如果你们愿意的话，可以跟我们一起。就算逃出去了，然后呢？让我爹娘看我两鬓斑白，比他们还老，还是让他们白发人送黑发人？我没有多少时间了，就不回去让他们伤心了。
希望啊，真是个最折磨人的东西。我们这些将死之人已经不敢再有希望了。我发现您一直在望着北方，那里是你的家吗？那里是灵奴的归宿。陈泽当即决定去那个所谓的归宿地看看，趁着还有时间。求生者不得生，直至死地方后生。若死者血染此地，求一线生机。三人沉默不语。原来所谓的归宿就是这样一根屎。看来所有灵奴在生命即将走到尽头时，都会来这里搏一线生机。只是这生机真的有吗？你怎么看？他们无法选择如何生，但可以选择如何死。与此相比，有没有这一线生机，反倒不重要了。在他心里是不相信那所谓的一线生机的。如果真的有，此地又怎么会有这么多尸体？如果我们真的逃不出去，死在这里也是个有尊严的死法。我们都还没有行动，怎么能轻易谈死？好了，别多想，我们一定能逃出去的。相信我，一炷香马上要到了，咱们得抓紧时间回去。二人立刻发足狂奔，不再去看那座白骨山，似乎是想以最快的速度逃脱身后无法躲避的命运。自己的命要掌握在自己手里，他一定能逃出去，一定。次日，陈泽正像往常一样在屋中修炼，寂心的怒吼声忽然响起：“你这个混蛋，我跟你拼了！”院中，小黑直挺挺的在地上，已经没了气息，心脏处出现一个巨大的血洞，里面的心脏已经消失不见，到了叶渊手上。玄虎一身精华皆在心脏，此物可换不少灵石。你个王八蛋，你眼里只有灵石，我跟你拼了！你又要为他出头？不知大人打算如何处置？你有什么建议吗？就是普通老虎也一身是宝，何况玄虎？好，不愧是炼丹师，就按你说的办。借大人丹炉一用，你自己去拿吧。你觉得该如何处置他？杀了吧，他对大人心存怨恨，留下是个隐患。哼哼，不用，区区一个灵奴，我翻手就可镇压，能掀起什么浪花？此地便交给你了，我去便回。别动他，你们谁敢动他，我就跟你们拼命。既然你不听劝，对不住了。燕哥三人心中一惊，哪怕察觉到陈泽释放灵石，他们依旧不敢相信操控那枚血色丹药的方法居然这么简单。意图我们拿到了，破解那血色丹药的方法我也找到了，现在我们只差一个机会，一个干掉叶渊的机会。我向你保证，日后我一定会和你一起杀了叶渊，为小黑报仇。季星脸上愤怒终于消失，看着身下死不瞑目的小黑，泪流满面，一咬牙回了自己屋子，重镇将门关上。对不起了，这是我唯一能帮你做的，留个念想吧。待叶渊回来后，炼制刚好结束，做得不错，跟我来一下阁楼。陈泽抱起丹炉跟了来，当看到叶渊递过来的玉简后，心又提了起来，又是新的丹药，若是炼不出来，又有麻烦了。可当看完玉简里的丹方后，他瞬间怔在原地。能练吗？能，不过我需要一点时间准备，再参详一下那份药性详解。好，我给你3天的准备时间，这次药材只有3副，必须成功。要是失败的话，你应该知道后果。大人放心，属下不会让大人失望的。回到自己屋子，直到夜深之后，心中埋藏的喜悦这才从脸上表现出来。一品破障丹，服下可提升突破瓶颈的几率，即便突破失败，也不会损伤根基。叶渊只买了3副药材，还必须成功。这枚破障丹绝不是要拿去换灵石，一定是叶渊自己要服用，他要自己有数。等到了。不久后，银块被传了回来，上面还放着一株药材——血斑草。此药可融化气血，丹服有毒，可针对血色丹药里的凝血草，则正好合适。终于要到摊牌的时候，诸鬼作之往心，不过轮回。大人，我准备好了，开始吧。陈泽终于压下心中的激动，将一株药材投入丹炉之中。整个计划最重要的一步就在此时。可随着丹药的品质越来越高，对于药材的投放顺序也有严格的要求。这些东西丹方上没有讲，全是陈泽悟出来的。在参悟了药性详解后，第2天的炼制，他一直在试药材的投放顺序，最终成功的将回春丹炼制出来。也是那个时候，他想到了这个计划。
同样的药材，投放顺序不同，效果就会改变，甚至会从良药变成毒药。而不炼丹的修士根本分辨不出来。陈泽一直在等一个机会，一个叶渊吃他丹药的机会。如今他等到了。第一次炼丹很快结束，叶渊看着里面已经初具雏形的丹药，满意的点了点头。继续。刚才的第一次炼制，他其实可以炼出一枚与破障一模一样的假丹出来，但为了怕叶渊起疑，他不会表现得太顺利。第二次的炼制很快结束，与第一次相比，看起来更接近。随着第三次炼丹的开始，陈泽的心开始紧张起来。若是一个不慎失败，计划就落空了。叶渊同样紧张，破障丹在灵宝台卖得太贵，他只能把剩下的灵石都换成药材。陈泽若是失败，他就一无所有了。隔着炉骨吸引，二人的目光不约而同落在丹炉里，看着那枚浑圆的丹药与丹方里的描述一一对应，确认无误后，入口将丹药吞了下去。很好，你果然没让我失望。我即将闭关，其他的事就交给你了。是。回屋后，陈泽仔细听着阁楼的动静，手上多了一把银色的匕首，这是李恒省下来的银金所制，足够锋利，足以割开叶渊的咽喉。动手。直到此时，他终于意识到了，这一切都是陈泽的计谋。陈泽，我要你死！你在叫我？狗杂种，老子要让你给小黑偿命！就凭你们这些狗奴才也想杀我？给我死！这怎么可能？没什么不可能的，你别忘了，我是炼丹师，还是你亲自培养出来的炼丹师。我给你炼制的破障丹好吃吗？当初秦山把这5人交给他的时候，还特意提醒过他要小心陈泽，可这些话他完全没有听进去。他始终认为陈泽只是一个灵奴而已，又能掀起什么风浪？而今日他终于见到滔天巨王。陈泽，我承认以前说我不对，有什么话咱们好好说。修士也不是金刚不坏之躯，强就强在变幻莫测的术法和威力惊人的法器上。如今他的储物袋落到陈泽手里，又身中巨毒，什么手段都用不出来，只能向陈泽服软。真的，无论我问你要什么，你都会答应？绝不食言。好啊，把你的人头给我。你在耍我？当然，我从不与死人谈条件。是。燕哥手持匕首站在不远处，看起来有点犹豫，哪怕已经习惯了死，可真要他人厮杀，他也不太但是叶渊的阴火便被鲜血深入突出，行动变得直了。这一下，叶渊彻底没了反抗作用，看向陈泽的目光中多了几分。你机关算尽又如何？你算得到我有师尊给的护身法器吗？这可是能抵挡筑基修士全力一击的法器，就凭你们几个蝼蚁也想打破？其实刚刚那种危机之下，他因为惊慌失措，忘记了自己还有护身法器这件事。直到陈泽那致命的一刀落在他的胸口，法器这才被动激发自行复制。这就是人算不如天算吗？这储物袋上烙印了我的灵石，你以为你拿到了就能用吗？陈泽眼中满是不甘，他想不明白这究竟是为什么。明明每一个环节都没有出错，可为什么就是杀不死叶渊？难得你忍了这么久，我承认我还是小看你了。不过在绝对的力量面前，一切手段都是虚妄。下辈子再见了。陈泽，走，我掩护你。不行，我怎么能丢下你独自逃走？少废话，赶紧走，去梨园县白杨村找到我爹娘，告诉他们我下辈子还给他们当儿子。我死后，把我与季星合葬就行，你见证我们的婚礼。可惜我们不能参加你的婚礼了，保证。陈泽哥，我想落叶归根，羊城李家村，谢啦。陈泽老大，下辈子我还愿追随于您，江仙郎乔镇，拜托了。不可以，怎么能用你们的命换我的命？你还犹豫什么？难道你想让我们几个白死吗？赶紧滚啊！凌厉剑气闪过，4人很快便倒在血泊中，只剩最后一口气。你也就是生得好，陈泽要是有你这个资质，你给他提鞋都不配。等着吧，他会逃出去为我们报仇的。燕哥，2位兄弟，我们不能选择如何生，但可以选择如何死，对吗？对。好，那咱们就同死吧。黄泉路上也有个伴。
虽无法同生，但可共死。哼，算你们死得快。诸鬼作赏清，不堕轮回。炼气修饰体内的灵气，无法维持长时间的飞行，一般不到万不得已时不会使用。可如今陈泽逃了出去，他必须尽快追上他。手下灵奴反叛，还有一个人逃走，一旦被别人知道，那这个脸会丢大。为此，他连体内的毒都顾不上，也要以最快的速度斩杀陈泽。狗犊子，你在跑啊！你要杀就杀，哪里来这么多废话？杀你，那太便宜你了。我会看着你血枯而亡，让你知道敢反抗我的下场。你体内的毒解了吗？消耗这么多灵气，还压得住吗？储物袋这里面倒是有几种丹药能解，不过都是我炼的，你敢吃吗？你喷出回血后，连忙盘膝打坐，运转灵气，压制体内的毒素，再也顾不上陈泽。我还以为你有多厉害呢，不过如此。他脚筋一断，只能把双手扣进土里，拖着身体慢慢行刑。他知道他回不去，可哪怕能离家近点也是好的。血液的流失让他虚弱无力，意识也开始模糊起来，脑海中的对比渐渐不再多。当一副会尸出现在眼中的时候，他终于意识到了不对劲。求生者不得生，置之死地方后生。不惧死者，血染此地，休一线生机。天意吗？既是天意，那便听天由命吧。寒冷深入骨髓，挥之不去的寒冷。这是一个雾蒙蒙的冬天，看不清方向，也看不到尽头，而且近的可怕。我这是死了吗？没死，但也差不多了。你是谁？你来到老夫的地盘，老夫还没问你是谁，你居然问起老夫来了。莫非这里是阴曹地府？你是判官？你小子看着也不傻，怎么净说胡话？这里不是阴曹地府，又是……陈泽话未说完，忽然意识到什么，请前辈救我。又是一个莽撞人啊，根本没有什么所谓的一线生机。那石柱上的字是一个小混蛋刻的，正是为了让你们这些灵奴前仆后继来送死。而我在等一个人，他虽不知道我的存在，但此举却间接帮了我。我就是靠你们这些蠢蛋的魂魄，才能延续到现在。原来是这样啊，能够有尊严的死去，也挺好的。这么想就对了吗？小娃娃，你的魂魄很快就会消散，左右是活不了，不如把你的魂魄献给老夫，让老夫替你活下去吧。陈泽头颅立刻刺痛起来，他能感觉到有一双无形大手钻进他的脑海，在蛮横地翻看他的记忆。你给我滚开！陈泽用力冲向灰衣老者，却从灰衣老者虚幻的身体穿了过去，没有造成任何伤害。原来你叫陈泽啊，你都快死了，还挣扎什么？乖乖让我吃掉你的魂魄，等我出去以后，我可以去找你娘亲，帮你带几句话。真的，如果您能帮我给娘亲带几句话，我愿意把我的魂魄给你。废物！你在外面展现的计谋与勇气呢？老夫也拿你的软肋一试探，你就让大脑像你这个样子，让废铁的不朽，没用的东西。我当然知道前辈有可能骗我，可有一丝希望，总好过没有。反正会死在前辈手里，前辈不如让我带着这个希望死去。那你便死吧，小子，你想不想活下去？可您不是说没有那一线生机吗？可你就是我要等的人啊！真的可以吗？当然，不过你要替我做3件事。我答应。我还没说是什么事你就答应，又犯蠢了。只要能活下去，您让我做什么都可以。你先别急，听老夫说完再决定。陈泽眼中很快就充满震惊和恐惧。小子，若你不答应，
用不了多久就会魂飞魄散。人之命数，天定49，只留一线生机给人争。你出生卑微，命格轻贱，想要逆天改命，只能剑走偏锋，否则一辈子都只能被人踩在脚底。那些所谓的仁义道德跟你有什么关系？不过是一群高高在上的王八蛋制定，专门用来诓你这种活在底层的人。可是他们自己却不遵守，谁信谁是蠢货。麻绳专挑细处断，天公专欺老实人。好人可不长命哦，小子，人这一辈子能改变命运的机会可不多啊，错过了可就没有了。想想你娘，想想那些为你而死的同伴，你甘心就这样死去吗？好，我答应你，这才对嘛。老夫也不用你起誓，今日老夫用残存神石帮你开辟石海，你若违背誓言，石海必定崩塌。修道本就是逆天而行，你若是连这点痛苦都忍不住，不如趁早放弃。我可以。原本微弱的灵石化为几缕雾气，盘旋在一个广袤的空间内。这个空间正是石海。虽然他的灵石并未分，但石海开辟相当于为他打下了一个牢固的根基，以后他只需增强灵石便可。多谢前辈。其实我也想不明白，绝灵种为何选择你？可既然是他的选择，就是我的选择。你小子心性不错，就是不够狠辣，离真正的魔修还差点意思。罢了罢了，这是你自己事，我操什么心？滚吧！后面的事，老夫会帮你处理。若是有一天你走到那一步，别忘了老夫交代你的事。师傅在上，受徒儿一拜。老夫不喜欢这些虚礼，你只要做好我交代你的事情，便算不辜负老夫了。不过都到这个份上了，就收下你吧。老夫道窟子今日收你为徒，从今往后，你便是我道窟子唯一的传人。师傅救命之恩，弟子无以为报，只得以身。你个狗！给我憋回去！老夫最烦人哭哭啼啼了。接下来我跟你说的话，一定要记好。今日发生的事，不要跟任何人说，哪怕是最亲近的人都不行。至于老夫的来历和绝灵种，你也不要去刻意追查。等你到了一定境界，你会明白一切的。现在，老夫教你如何应付外面的事。果然没算错，那石柱内真的有至宝，不枉我用那么多人命去填，终于出事了。银儿，随为师走一趟。是。一块银白无玉的碎片落在手中，陈泽眼中顿时充满哀伤。这是师傅给他留下的生机，可师傅却魂飞魄散。他不明白师傅为什么愿意以魂飞魄散的代价来救他，明明只见过一面而已。你活一次，我就杀你一次。今天我必定将你碎尸万段。住手！见过师尊，见过大师兄。见过师尊，见过大师兄。连理吧，你过来。中年人微微颔首，目光随之落在陈泽身上，准确的说，是陈泽手中那块碎片。当年我曾向一个高人求过一卦，他说我命里会有一个福星，会带给我一场大机缘。看来就是你了。本座魔级宗长老欧阳毅，你可愿做老夫的亲传弟子？师尊，万万不可！他只是一个灵奴，气海已破，如何能做您的弟子？而且此人心狠手辣，不仅给我下毒，还趁机对我出手。若无师尊给的护身法器，我已经死在他手中了。众多修士目光纷纷落在陈泽身上，眼中尽是不可思议。一个小小的灵奴竟有如此手段，差点就杀了叶渊。被一个灵奴伤成这样，你还好意思说？气海已经恢复，看来是刚才这只宝出世的时候，你也得了一些好处。既然气海没破，便可以成为本座的亲传弟子。你叫什么名字？叶渊还想开口阻止，然而在看到白衣青年朝自己微微摇头后，最终还是选择闭嘴。师尊做的决定是容不得他人更改。陈泽脸上露出笑容，他在欧阳毅身上仿佛看到了道铺子的影子，看来是那枚碎片影响了欧阳了。
陈泽这个名字太薄了，泽字无论怎么解都有给予之意，可修士之间本就要争，如何能让这个名字不好？往后你便叫鬼卿吧，主鬼座上卿，不堕轮回。弟子鬼卿见过师尊。这似乎不是你的本名。徒儿从鬼门关走了一圈，想改个名字，重新做人。这个名字不错，你天资不好，日后需勤勉修行，不可懈怠。弟子恭送师尊。欧阳毅离开后，叶渊紧握手中长剑，杀气腾腾地看着鬼卿。鬼卿目光毫不躲闪，眼中同样透出浓烈杀机。什么情况？师尊怎么又收亲传弟子了？而且收的还是一个灵奴。就是啊，就算气海没破，能成为灵奴的资质肯定差的要死，不至于啊。这你们就不懂了吧？我被修士最讲一个缘字，那小子给师尊带来一件至宝，师尊自然要好好对他，万一他再给师尊带来什么机缘呢？叶渊在一旁听得面红耳赤，虽然是在贬低鬼卿，但他听起来却像嘲讽他一样。这些师兄虽然嘴上不说，但看他时那轻蔑的目光已经说明了一切。被一个灵奴差点弄死，什么金火灵根圆满的天才，狗屁都不是。叶师弟，冷静一点，同门禁止厮杀的规矩，难道你忘了吗？当着这么多人的面动手，即便是师尊也护不住你。叶渊这才心不甘情不愿地收回剑，但眼中依旧充满恨意，死死地盯着鬼卿。你伤势太重，还是先疗伤吧。这段时间，所有人都以为是叶渊自己炼制出了丹药，可当他为叶渊搭脉后，瞬间明白了一切。叶渊中的是丹毒，原来之前那些丹药都是鬼卿炼，这可是丹毒啊！不只是胡乱改变投入顺序这么简单。对于一个从来没有人教，只能自己摸索的灵奴来说，能想到这一点已经惊人。白衣青年了然于心，却没有当着这么多人说出来，以免让叶渊丢面子。不久后，叶渊体内毒素已经消失，气息恢复如初。有一件事要麻烦叶师兄，麻烦叶师兄把我那几名同伴的尸首还给我。现在想起来求我了，我剁碎了喂狗也不给你。若不是那件护身法器，你已经死了。金玉丢了这么大脸，不想找回来，你这个所谓的天才，以后恐怕会被人看轻吧。我给你一个羞辱我的机会，只有一次，你好好把握。你若不愿，此事就此作罢，几个死人而已，我不在乎。好，请各位师兄做个见证，他给我磕3个响头，我便把那几个狗奴才的尸体还给他。还请大师兄做个见证。好，这位鬼卿师弟，好手段，好心思啊！他之前忽略了鬼卿一定是解决了体内的血色丹药，否则根本不可能逃到这里，能摆脱心中恐惧，想出解决办法，并且还能说动其他灵奴一起反叛。虽然从结果来看，鬼卿失败，可那件护身法器只是一个意外，也只有叶渊才有这样带。随便换其他新入门的弟子，鬼卿都会成功。主鬼座上卿，不堕轮回。声音太小了，没听见。还是没听见。眼看鬼卿还要再克，白衣青年俯身拉住鬼卿。叶师弟，到此为止吧，不要把事做绝。既然大师兄开口了，便听大师兄的。无论你是叫陈泽也好，鬼卿也好，你当灵奴的时候被我踩在脚下，以后还会被我踩在脚下，这一辈子我吃定你了。多谢大师兄。白衣青年看着尸首，拿出一个崭新的储物袋，将尸体收进去，递给鬼卿。走吧，我先带你去你的洞府。我还有一件事想请大师兄帮忙。你个狗奴才，看老子不打死你！给我打，往死里打！程泽，你在哪里呀？曾平师弟，可有空？哎呦，大师兄，这是什么风把您给吹来了？快请进，快请进！我就不进去了，有一件事想和曾师弟商量一下。好说好说，大师兄交代的事，就是上刀山下火海，我也义不容辞。这位是鬼卿师弟，师尊刚收的亲传弟子，他有事想请你帮忙。我想向师兄要一个人。谁呀？胡子。曾平面色立刻难看起来。敢问师弟和他是什么关系？一个远房亲戚而已，碍于原来的情面，不得不照顾。师兄不必担心，只需把人交给我就行。
规矩我懂，10块零食。来的路上，白也已经教过他如何使用储物袋，只需烙印上自己的零食，以灵气开启便可。再加上每个入宗弟子都会配的5个灵炉，总共100零食，这便是欧阳毅给每一个弟子的初始资源。至于用完后再想获得零食，就需要自己去灵宝台赚了。承泽，你终于来找我了。鬼青看着伤痕累累的胡子，强压心中怒火。多谢师兄。师弟客气了，日后若是有空再来，我一定好好招待师弟。曾平见鬼青这个仿佛悬着的心终于放了下来，他可不想因此得罪一个亲传弟子。离灵宝台不远的一座青山上，白衣青年带着鬼青落在山腰上，打开一座庭院的光幕。鬼青师弟，这座山名为斜阳山，此处便是我给你安排的动物，你看看怎么样，还满意吗？多谢大师兄。同门师兄弟不必如此客气。还未请教大师兄名讳？我叫易云。同门师兄弟，不说这个，有关修士的事，刚才我已经跟你说清楚了，这是你洞府的禁制，你且记好。师尊大部分时间都在闭关，由我来代事传译，以后每月你都可以来找我学2个时辰。我住在青云台，你随便找个同门师兄问，他们都知道。我看你现在心神疲惫，就不打扰你休息了。大师兄慢走。鬼青将灵石散开，烙印在庭院上方的光幕上，往后他便是这座庭院的主。承泽，你这段时间去哪里了？你当初为什么说走就走了？胡子见没有外事，心里的委屈与痛苦再也压制不住，嚎啕大哭。胡子乖，以后我不会丢下你了。真的？真的，我什么时候骗过你？从储物袋中取出祭星4人的尸体，火星燃起，化为熊熊烈火，4人的尸首化为了骨灰，装进了罐里。贴纸上写着名字与地址的纸后，被鬼青收进了储物袋里。承泽，季星和燕哥死了吗？要让他们住到土里吗？母亲曾告诉过他，人死其实就是换个地方生活，从住在地上变到了住在土里。把他们送回家，让他们住到土里，落叶归根。那其他2位是谁啊？救命恩人，也是我的朋友。胡子，你先上楼，我待会儿来给你治疗伤口。哦。胡子上楼后，鬼青眼中的泪水再也压制不住，掩面而泣。都死了，只有他活了下来。明明活着，却生不如死。季星几人死时的样貌，仿佛烙印在他灵魂，只要一闭眼就能看到，压得他喘不过气。季星、燕哥、李恒、赵安，我会为你们报仇的，我一定会宰了叶渊为你们报仇。哦，疼！尽管鬼青释放灵气时已经很小心，可在碰到伤口后，还是会让胡子疼得惨叫连连。胡子身上新伤叠旧伤，再加上被抽取灵气的次数太多，想要单靠灵气治好不可能，只能慢慢调理。鬼青眼神渐渐冰冷，在曾平面前，他表现的不在意，并不代表他心里不在意。胡子的这身伤，日后迟早要有个说法。日后我一定给你报仇。不用了，我娘说那些不好的事不用放在心上，记得对你好的人和事就行了。鬼青心中一动，同样的话，娘亲以前也教过他。捉鬼做水清，水做迷。对了，你爹娘为什么把你卖到这里？以前还从没听你说过。小虎生病了，把我卖了就可以给小虎治病了。我爹娘不同意，是我自己要来的。我从小就没什么用，一直给家里添麻烦。爹娘为了给小虎治病，借了很多钱。我想为家里出点力。小虎叫我哥哥，哥哥当然要保护弟弟，所以我就来到这里了。胡子真明理大，鬼青是知道的，只是从没听胡子说过他还有个弟弟，也是第一次听胡子说起这些事。放心吧，以后我会带你回去见小虎，见你爹娘。真的吗？那太好了，我可以出去玩吗？我都很久没有出去了。可以，不过外面危险，最好不要一个人出去。等过几天，我陪你出去，过几天带你去烤肉。烤肉？好啊，我要吃羊肉，我最喜欢吃羊肉了。二人一问一答，胡子把这些天憋着的话一股脑的都说了出来，完全没有注意到鬼青回应的声音越来越弱，直到彻底没了回音，胡子转头一看，这才发现鬼青已经靠在床边睡着了。他实在太累了，从来魔祭宗到现在，他心中的弦一直紧绷着，如今松了下来，
终于坚持不住睡了过去，迷迷糊糊做梦，他好像又看到了娘亲，梦里总是美好的，总能见到他想见的，如果不是梦就更好了。承泽，睡吧，我守着你。庭院上方的公墓忽然波动起来，鬼青缓缓睁眼，伸了个懒腰，不紧不慢地走出庭院。光幕外站着一个虎背熊腰的壮汉，满脸横肉，一看就不是好说话的人。敢问师兄是？我叫魏雄，奉山主之命前来收取月宫。此前经过一名的介绍，鬼青对于这里的规则已经有所了解。每座山都有一名山主，山中所有修士都要向山主上供，1月1交，名为月宫。修士提供月宫，而山主则为修士提供地货。对于这些事，师尊从来不管。师尊只有一个规矩，禁止同门厮杀。鬼青所在的这座山名为斜阳山。月宫是多少？你是炼器1重修为，1月10块灵石。你刚刚才被师尊收为亲传弟子，肯定有灵石，快点交出来吧，别逼我动手。师兄请放心，我不是耍赖的人。没了？不是1月10块吗？我替山主收取灵石，你就让我白跑一趟？像你小子这样不上道的，我还是第一次见。那师兄觉得多少合适？算你小子识相。山主近日在闭关，日后若是灵石充裕，多交几个月子，省得我一趟一趟的跑。他总共就只有50块灵石，还没开始修炼就交出去15块。强者为尊的道理，无论放在哪里都是，哪怕他是亲传弟子，可只有炼器1重的修为。斜阳山随便拉出个修士都比他强，亲传弟子的名头除了好听，对他根本毫无帮助。看来心境还是不够平稳啊。师弟请留步。这名青衣人他并不陌生，正是当初来找过秦山的周游。鬼青师弟，听说你被师尊升为亲传弟子，当初我就觉得师弟的心性适合修道，没想到你真的走到了这一步，真是了不起啊！这是自然，日后定会向师兄多多请教。这是我给师弟精挑细选的灵奴，一定让师弟满意。就是可惜啊，这次没有叶渊那等人物，不然就能好好结交一番了。多谢师兄。鬼青面色如常，仿佛没听到周游话里的讥讽，抱拳行礼后，带着5人走进庭院。周游站在原地静静等待，看起来并不着急离开。这3名少年个个看起来都很魁梧，一看就是善于战斗的人。那2名少女是一对双胞胎，同样的面容，气质却截然不同，一个身着紫黄衣，另一个身着蓝衣。虎子，你先上去。哦。这3名少年死得如此急，同为炼器1重，灵奴与修士之间的差距之大，他今日方知。师弟还真是让人刮目相看了，这么快就解决了。这都多亏了师兄的提醒，多谢师兄。周游一直以笑脸示人，明知他与叶渊不和，怎么可能故意当着他的面提叶渊？因此，周游刚才一提到叶渊，他便明白这是周游的暗示。若他听不明白，没准会和叶渊一样被手下灵奴暗算。师弟实在是对不住，叶师弟花了大价钱请我帮忙，我总不能驳人家面子。可你也是师尊的亲传弟子，你要是死了，师尊一定会查到我头上，到时候我也担不住。你们2个我是谁也不想得罪，所以只能出此下策了。要不这样吧，一个灵奴10块灵石，3个就是30，我再给你加5番灵石，这件事咱们就翻篇了，如何？看来师弟这是不打算给我这个面子。师兄能提醒我，已经是恩情。这些灵奴交到我手上，师兄的任务已经完成。就算他们反叛，也是我自己管教无方，怎敢再让师兄再出灵石？这样不合适吧？之前害师兄打赌输了5块灵石，一直愧疚至今，还请师兄不要推辞。好，既然师弟执意如此，那我就不推辞了。毕竟师兄我是真穷啊。诸鬼作水晶，不堕轮回。他虽然答应了叶渊，可也不能真的让鬼青死了，只能以这样的方法暗示叶渊。就算要怪，也只能怪那3个死了的灵奴没本事。鬼青亏了，叶渊也亏了，唯有他2边都赚了，一个赚了人情，一个赚了灵石。那2个姑娘可是师兄我精挑细选，就当是给师弟的赔礼了。周游脸上露出意味深长的笑容。回到自己的庭院后，
鬼青脸上的笑容立刻消失不见，倒不是因为损失了3个灵奴，而是因为周游的态度。同为亲传弟子，若他的修为比叶渊高，周游还敢如此吗？紫衣少女看着沉默不语的鬼青，心中越发恐惧。他们3个被买通了，想要杀我，所以我才杀了他们。鬼青自然看得出紫衣少女的心思。大人，我们住哪里？鬼青一愣，这才意识到忽略了这个问题。曾经他们5个就是住在这样的房间，被叶渊折磨。如今他不想再看到这样的屋子。大人恕罪，我不问了。大人让我住哪里，我便住哪里。鬼青还没意识到，他已经在这2名少女心中树立了一个喜怒无常的形象。往后你们住顶楼，以后不用叫我大人，叫我鬼青便可。跟上。这莫非是这位大人的试探？直到踏上楼后，看着周围精致的陈设，2人依旧像在做梦一般，不敢相信鬼青会让他们住这么好的地方。姐，我怕。没事，姐姐在，不怕。可以上来吗？可以。你们好，我叫胡子。陈泽说怕你们不方便，让你们住顶楼，我上来看看你们有没有什么要帮忙的。我们自己可以收拾，您不用麻烦。紫衣少女自然能感受得出，眼前这名圆头圆脑的少年气息较浅，应该也是跟他们一样的灵奴，但她不能理解，为什么这少年看起来跟他们的主子关系很好，好到可以随意走动，无所顾忌。那我下去了，我跟陈泽住2楼，你们有事叫我就行了。对了，你们叫什么名字啊？我叫江云烟，这是我妹妹江雨眠。你们的名字真好听，人也长得很好看。陈泽在修炼，他不让我出去，咱们一起玩吧。听您的。那你们会弹石珠吗？不会。石子棋也行，这个我们也不会。我家那边女孩都喜欢踢毽子，你们肯定也会，我们踢毽子好不好？江云烟还是摇头，虽然嘴上答应陪胡子玩，他们初来乍到，还没有摸清这里的规矩，生怕触碰到鬼青的禁忌。胡子可以随心所欲，不代表他们也可以。那个，我会踢毽子。他刚准备开口婉拒，胡子便跑了下去。很快，楼下便传来香香一声。江云烟听得一阵刺耳，若是因此打扰到鬼，他怕会做到成。你们看，我找到了，咱们去院子里踢吧。我们要收拾房间，改天再陪您玩吧。姐姐，我想下去踢毽子。雨眠，听话，咱们先收拾房间。作为灵奴，他也经历过下等资质必经的训练，也看到了很多犯禁的人被处死，已经把规矩牢牢地刻在了骨子里。想玩就走吧，咱们下去玩。江云烟见江雨眠被拉走，也只得跟了下去。初映成双，相望两茫茫。江云烟站在一旁，看着妹妹玩得十分开心，微微一笑。可一想起鬼青后，又忍不住抬头看向寂静的2楼后，眼中充满担忧。2楼正北的房间内，鬼青手握一块灵石，灵气源源不断涌入气海之中，感受着气海渐渐充盈，不禁心生喜。当手中灵石化为粉末之后，气海已经充满灵气，正要结束修炼，巨变突生。沉寂在石海内的绝灵种忽然运作起来，将气海内的灵气吞噬。刚刚充盈的气海很快便再次空虚起来。最要命的是，那股恐怖的吞噬力还没有消失，又开始抽取鬼青的生命，去堆在灵石，继续吸纳灵气。既然要吞，就让他吞个够。最后一块灵石用完后，那股恐怖的吞噬力终于消失，绝灵种再次沉寂下来。鬼青认真观察石海内的绝灵种，绝灵种的表皮上多了9个竖着的刻槽，其中一个刻槽亮起血色纹路。他不知道这代表着什么，刚将灵石探入绝灵种里，下一刻灵石便被狠狠弹了回来。他尝试了很多次，始终无法与绝灵种产生感应。师傅道枯子曾对他说过，绝灵种可让人脱胎换骨，可绝灵种将他的灵石全部吞噬后，他的身体并未发生任何改变。鬼青不禁皱起眉头，倒不是心疼灵石，灵石没了可以再转，可他怕绝灵种再次吞噬他的灵气。吞噬灵气也就算了，一旦灵气不够，绝灵种就会开始吞噬他的生命，而他根本阻止不了。鬼青思索片刻，起身快步走出房间。雨眠，别玩了。江雨眠看到鬼青后，吓得直接缩到江云烟背后。那3名少年的死历历在目，在他心里。鬼青与那个训练他们时随意杀戮的周游并无区。见过大人。我已经说过了，叫我名字就行。
胡子，我出去一趟，你在这里好好待着，我很快就回来。那咱们什么时候去烤肉？等我回来咱们就去。胡子爱玩，你看着一点，不要让他乱跑。是。韦青打开光幕，走出庭院，快步下山，径直朝着灵宝台走去。灵宝台中央分出东南西北4个区域，鬼青正前方的区域乃是与法器有关的区域。所谓法器，便是修士以特殊材料制成，以灵气催动的器物，或者威力惊人，或者具有特殊功能。凡器之上武器，法器之上法宝，按品之下中上3品。鬼青看了片刻，转到了西边区域，这是售卖妖兽的区域。妖兽与修士一样，能吸日月精华修炼，有些强大的妖兽甚至具有和人类一样的体质。第3处区域则是法术禁制的，修为较高的修士可以将自己的术法是太只要注入灵气就能欺负。如果斗法或者厮杀时有这样一块，就能瞬间用出威术。不过这些拓印了法术的灵力价格都会下来，哪怕是低阶术，最便宜的也要200灵石，而且使用过一次后就失效，因此并没有多少修士愿意买这种不实用的东西。至于功法，炼气期修士那记口诀都是通用的，而且穴位没有冲开，根本无法修炼功法，只有到筑基期才会考虑功法的事。3个区域逛完后，鬼青来到正南的最后一个区域，他此行的目的地丹药区。师兄，可有炼丹任务？什么意思？我没听明白。就是你们提供药材，我把成单给你们，你们付我灵石。你的意思是要赚炼制丹药的钱？灵宝台卖材料收成品，中间的步骤我们是不管的。你要是会炼丹，直接买药材炼好了卖给我不就行了？我没有灵石。没灵石你在这里捣什么乱？去！他的声音有点大，引得周围人纷纷转头看向这里。还有这种事？没灵石来灵宝台逛，这小子怕是疯了吧？不对呀，我怎么看这人有点面熟啊？我看着也是。我想起来了，他不就是师尊昨天说的亲传弟子吗？连灵石都拿不出，这样的人也能当亲传弟子？鬼青听着周围人的议论，眉头越皱越紧。他并非是介意这些人的话，而是在思索如何才能获得灵石。实在不行，只能退而求其次，去接其他任务了。你那尊丹炉呢？借来用用。你是想帮他？他虽然是亲传弟子，可是资质太差，修为很难提升，不值得你结交吧？少废话，你就说借不借？得，你是大哥，听你的。可我还是不信他能炼丹。要不打个赌？行。来10副聚灵丹的药材。这不是司徒风吗？他怎么来了？我记得他不是炼丹师啊。谁知道呢？他抱个丹炉放在那小子面前，肯定有热闹看了。咱们就求好吧。原来是司徒师兄，您稍等。丹炉借你用，敢不敢在这里炼丹？有何不敢？好，有魄力。药材我买，你就在这里炼，炼出来的丹药都归你。完事只需要付我药材钱和10块灵石，如何？鬼青没有多言，直接坐在丹炉前开始调整气息。真的假的？要在这里炼丹能行吗？新人敢炼丹的就叶师弟一个，他不会觉得当过叶师弟的灵奴自己也能炼丹了吧？各位师兄弟，麻烦静一静，还请给我一个面子，不要打扰他炼丹。至于能不能炼出来，稍后自有分晓。众人感知到司徒风炼气5重的修为后，立刻安静下来，以示对司徒风的尊重。毕竟司徒风的修为比在场绝大多数人都要强。借几个瓷瓶。那修士一愣，立刻取出许多瓷瓶。好说，这些就送师弟了。普通的瓷瓶1块灵石一大堆，不值什么钱。作为常年驻守炼丹区的修士，他虽不会炼丹，但每日检查丹药，也练就出一双看丹药的慧眼。在亲眼看过鬼青的炼丹术后，他自然不会错过这样一个示好的机会。尤其他之前的态度还不是那么好。周围的修士看到这里聚满了人，也纷纷挤过来凑热闹。炼丹师的数量很少，好的炼丹师就更少了。如此近距离观摩炼丹的过程，他们自然不会错过。当10副药材消失后，众人看着鬼青面前装着丹药的3个瓷瓶，嘴巴张得老大。如此高的成功率，哪怕一些炼丹多年的炼丹师也未必能做到。3颗聚灵丹9块灵石，连使用丹炉的费用都不够。我想师弟的胃口肯定没有这么小，师弟尽管炼便是。是否无论我炼制多少，师兄都可以先替我垫付药材钱？这是自然，我说话算话。师兄，给我来100副回春丹的药材。你认真的？鬼青师弟，回春丹可不比聚灵丹，而且炼丹对心神消耗。给他拿药材。这俩人，一个是真敢说，一个是真敢信啊！
那修士愣愣地收好灵石，取来药材放在柜子上。鬼青将所有药材整齐放在地上，朝司徒风投去感激的眼神。一旁的紫衣青年饶有兴致地看着鬼青。所谓外行看热闹，内行看门道，他也是一名炼丹师。从鬼青药材的投放顺序和炼制手法就能看出，这位鬼青师弟的炼丹术绝对不低。这一炼便是3天3夜。当炉火彻底熄灭后，众人终于忍不住发出阵阵惊呼：100副药材居然炼出25枚回春丹，厉害啊！10副出1颗只能算小赚，可出2颗就不一样了。鬼青师弟这次赚翻了啊！哎，你们说有没有可能，叶师弟之前的丹药都是他炼的？这还用说吗？肯定是啊！你没发现这段时间叶师弟都没往炼丹区跑了吗？我就说嘛，怎么可能所有好事都在一个人身上？金火灵根圆满就算了，还有如此高的炼丹天赋，还让不让人活了？感情不是他炼的，还真能装。人群外，叶渊刚进入炼丹区，想要买些丹药。听到这些话，面红耳赤的快速离去。与此同时，还有一名少年愤愤看向这里。斜阳山倒还真是巧了不起，没想到鬼青师弟的炼丹术竟如此了得。今日过后，想必说闲话的人会少很多，恭喜了。除去药材和使用丹炉的费用，此次他净赚122块灵石，足够他用很久了。若无师兄相助，纵然我炼丹术再好，也是有心无力，区区薄礼不成敬意，还请师兄笑呢。师弟不必客气，你刚开始修炼，用灵石的地方有很多，这些灵石你自己留着用吧，再客气就显得生分了。既然如此，那便多谢师兄了。一尊一品丹炉，其他的全部换成回春丹的药材。好嘞，师弟稍后。鬼青收好丹炉和药材，缓缓转身，人群立刻让开一条道路。看向鬼青的眼神与之前完全不同，只要是修士，就一定需要丹药。这样一位优秀的炼丹师，没有人会愿意得罪。我赢了，拿来吧。这份炼丹详解足足花了我200灵石，我都还没看完呢。哎，早知道就不赌了。此物太过贵重，还请师兄收回。200灵石一份的炼丹详解，对他的帮助有多大，自然不必说。可在没有弄清楚司徒风为何如此帮助他前，他是不会轻易收这份贵重的礼物的。可是在想，我为什么如此帮你？不瞒你说，我也住在斜阳山，这几日所有人都对你议论纷纷。我对你的看法与旁人不同，能够成为师尊的亲传弟子，想必有过人之处。同为斜阳山的修士，往后咱们可以多多走动，收着吧，就当是见面礼。多谢师兄，在下铭记于心，日后必报。心里清楚，从司徒风帮他买药材开始，这个人情就已经欠下了。与其推诿，不如大大方方接下，这样司徒风心里也舒服。多谢师兄借我丹炉，害师兄赌输了，在下实在是心中有愧。200灵石一份的炼丹详解，要说不心疼是假话。不过能交你这么一个朋友，倒也不亏。我叫申行，也是炼丹师，往后咱们可以多多交流炼丹术。一份炼丹详解而已，别往心里去。咱们炼丹师可不缺灵石，多炼几炉丹药就赚回来了。没错，都是同门师兄弟，不需要计较这些。离开灵宝台后，身形从不同的方向离去，看起来并不住在斜阳山。司徒风将鬼青送至院外，回去好生休息，不用送了。我的洞府在上面，外面圈了兽场的就是，有空便来找我，我一定好好招待你。多谢师兄，师兄慢走。鬼青目送司徒风远去，这才打开光幕进入庭院。陈泽，来陪我谈石珠。见过大人。见过大人。江云烟与江雨眠连忙欠身行礼，即便鬼青已经说过不用这么叫他，但姐妹俩还是如此恭敬。师兄何事？听说师弟在灵宝台赚了很多灵石，既然师弟的灵石充裕，便把半年的月供交了吧。好，不过我把灵石都换成药材了，师兄稍后几日，我炼好丹药换成灵石，立刻交给师兄。月供的事我说了不算，山主那边我怕是不好解释啊。师兄觉得多少合适？那就拖1天2块灵石怎么样？可以。师弟越来越上道了，那我就帮你拖几天，不过最迟不能超过10天。月供1月一交，哪有提前上门要半年的？这不符合一元大师兄跟我说的规矩。莫非这是血斑草？你连着根茎一起吃下去。哦。咦，身体里那颗丹药不在了，以后终于不会疼了。
这可是好东西，你们怎么不吃？这是血斑草，能化开你们体内的那枚丹药。你们刚来的时候，我以灵石试探，只有你们2个有反应，其他3个体内都没有这种丹药，所以我才知道他们是来杀我的。姐妹俩这才半信半疑的将血斑草塞到嘴里。当他们感受到与血色丹药化开，顿时喜上眉梢。谢谢大人，可为什么要解开？我不想控制你们，自然要解开。哦，陈泽，咱们什么时候去烤肉？再等等，我这几天太忙了，等我练出足够的丹药，就陪你去。那我就再等等吧，你可不能骗我啊！不骗你，我还要炼丹，让他们陪你玩吧。江云烟抬头看着鬼青的背影，神色顿时复杂起来。来到魔极宗后，他就对未来不抱任何希望。这2天，鬼青对他们的待遇之好，让他感觉像在做梦。是真的吗？房间内，鬼青取出买来的丹炉，放在地上，感受着丹炉厚重的质感和指尖冰凉的触感。这是他的第1个丹炉，未来很长一段时间，他将用这个丹炉炼出足够他修炼的灵石。鬼青随后拿出那份炼丹详解，仔细参悟后，眼中金光四射。不愧是201份的炼丹详解，好东西！以往对于炼丹的许多问题，如今迎刃而解。接下来的10日，房间内的炉火基本没有熄过，他只有不断炼丹，才能将那份炼丹详解融会贯通。10日后，灵宝台上，接待鬼青的修士看着面前的几10个瓷瓶，脸上笑容洋溢。鬼青师弟，看来你的炼丹术又有精进了，恭喜啊！周围人纷纷投来羡慕的目光。这些日子，鬼青经常来灵宝台，每次都会拿出几10瓶丹药。鬼青将灵石收后，随后扬长而去。回斜阳山后，鬼青并未回自己的庭院，而是沿着山道一路向上。斜阳山修士鬼青求见山主。没有任何回应。山主让你先交1年的月供。我可以直接交1年的月供，但我想知道未来1年师兄是否还会再来收月供。这个我说了不算，山主让我收我就收。鬼青当即将1年的月供以及带着共计140块灵石交给魏雄，随后转身便走。亲传弟子到了斜阳山，你就是龙也得给我盘着，更何况你只是一个下等资质的废物。鬼青还未走远，这声音自然清楚地传到了他耳中，眉头微微一皱后，很快又舒展开来。一些灵石而已，不算什么，只要人还活着，就会有源源不断的灵石。挣脱叶渊的束缚后，他便明白一个道理：凡事不能急，要有耐心。见过师兄。走，进去说。听人说你成天往灵宝台跑，看来最近赚了不少灵石。你刚刚去拜访山主，想来交了不少灵石吧？还好，交了1年的，不算多，多练几次丹就赚回来了。山主提前收月供很正常，并非是针对你，不必放在心上。山主准备闭关冲击炼气6重，自然需要大量灵石，而且并非只有斜阳山如此，其他山也是这样。具体收多少，全凭山主自己决定。有不少修士人突然死了，月供就已经交到10几年后了。在这里待久了，我已经屡见不鲜了。师兄不必担心，我想不开，规矩我懂，山主让我交多少，我交便是。修行不易啊，越往上所需的灵石就越多，除了天资足够，还需要用手段去争取抢。若是日后山主要的太多，你来找我，我去跟山主说，这点面子山主还是会给我的。多谢师兄，刚刚听师兄说有人突然死亡，师尊不是禁止同门残杀吗？怎会如此？这些只是明面上的规矩，可如果一个人死了，查不到真凶，自然无法追究。就算有人出钱买你的命，山主也得考虑是你给的多，还是要杀你的人给的多。以你的炼丹术，只要你正常交灵石，别的地方我不敢说，但在这斜阳山，山主一定会护你周全。那么要杀一个人，如何做到不露痕迹？可是有人惹了鬼青师弟，只是好奇。这些事大家都心照不宣，不方便说。不过若是有人惹了你，直接跟我说，你付灵石，我找人替你解决。在下整日闭门不出，并无仇家。如此自然最好。不知师兄可知道哪里有卖佐料的？佐料？修士无需进食，大多忙着专心修炼，没有多少人贪着口腹之欲。灵宝台往东5里有一个私市，那里应该有卖这些的。师弟若是感兴趣的话，可以去转转。私市的东西卖得杂，不过也有不少好东西。相比灵宝台来说，私市的东西比较便宜，不过比较需要眼力，一旦交易完成，便不能反悔。多谢师兄，今日多有叨扰，改日再登门拜访，在下告辞。
他的口风很紧，丝毫没有表露要加入的意思。看来你的算盘要落空喽。相信我，他会加入的。就这么自信？当然，因为他别无选择。所以这就是你没有把那件事告诉他的原因。陈泽，不是要烤肉吗？咱们这是要去哪里？等下你就知道了。陈泽，你看，这是人参。原来我听人说过，给小虎看病的大夫说，要是能有一株人参，小虎的病就能治好了。可是爹娘没有钱，买不起人参。这位师兄，来点人参。好嘞，等着。师弟，这些可以吗？成交。我这里还有很多好药材，你看这株紫藤，品相极好，还有一股特殊香气，只要2块零食。那摊主见鬼青如此动作，当即明白鬼青是懂药材的。这里的药材的确好，但质量不像灵宝台那样有保障，一次冲好的太多。今日出来只是带胡子逛逛，顺便买点佐料。很快他便找到了卖佐料的摊位。师兄，这些东西怎么买？1块零食，你全部拿走。这些杂物他都不知道放了多久，如今终于有人愿意买，他也懒得讨价还价。这些怎么买？师弟好眼光，这些可是雪地冰蚕产的蚕丝织就制作储物袋的原料之一，不仅结实还好看。至于价钱吗？2块零食一匹。能做成衣吗？师弟这是哪里话？能卖当然能做。不瞒你说啊，我爹是裁缝，没来魔吉宗以前啊，我成天帮着我爹给人做衣裳呢。那就有劳了，给他做几身合适的。得嘞。喜欢哪匹自己挑。奴婢不敢。挑吧，女孩子衣服总要多些，老穿一身可不行。玉棉，你穿这种颜色的肯定很好看。师兄，这匹也要，给他也做2件。奴婢不值得大人如此破费。已经买了，退不了。谢谢大人，大人不挑一匹吗？师兄，麻烦给我做1件黑衣袍。这是说的哪里话？一点都不麻烦，师弟真是我见过最豪爽的人了。衣服做好后，鬼青带着几人回到斜阳山下，在牧场内烤起了肉。这里不是叶渊在的那座山，没有那3位灵奴前辈了。纪星，这次有佐料了，吃吧。承泽，我没事，是我扫兴了，快吃吧。姐妹俩在鬼青面前还是有点拘谨，小口咀嚼，默默吃着。鬼青饶有兴致的看着姐妹俩，看他们吃东西时的仪态，必是出身大户人家，家里既然不缺钱，想必是被拐来的。老实说，刚开始他对如何处置这姐妹俩很头疼，彼此无仇怨，总不可能一刀把人杀。于是他只能好好养着这姐妹俩，这样一来，胡子倒是不会成为无聊了。见过大人。我也是斜阳山的修士，名叫鬼青。刚才找不到看牧场的人，我便自取了。原来是您，将庆见过大人。你知道我？自然是知道，您的事已经传开了。您是唯一一个摆脱灵奴的身份成为修士的人，我们所有灵奴都很佩服您。这一线生机何其难争啊！江云烟眼中充满惊骇，听到江庆的话后，他才明白，原来的鬼青曾经也是一名灵人，而且是和胡子同一批姓的魔人，关系才这么好。回庭院后，鬼青穿上新做的黑色衣袍，他接下来要去见一个很重要的人，沐浴更衣才显得郑重。鬼青下斜阳山后，一路疾驰20多里，到一座青玉铺就的高台前，才停下脚步。在下鬼青，求见大师兄。师弟请进，我正煮茶，就不应你了。一片树叶忽然飞来，在他面前落下。见过大师兄。师弟今日这副打扮，倒有几分风度翩翩的味道，请坐。不知师弟今日想学什么？有一事想向师兄请教。但说无妨，既是授课，自当知无不言。我如今手中有200多灵石，不知该如何使用，特来向大师兄请教。你没开口前，我就在想你今日会让我教你什么。叶渊每次都会问他最擅长的神通术法，你炼丹很有天赋，我本以为你会问我炼丹的事，没想到还是猜错了。大师兄并没有猜错，我的确准备问炼丹的事，但在此之前，我想先请教如何分配手中的灵石，还有日后的修炼方式。我天资质愚钝，怕走错了路浪费时间。
不可妄自菲薄。我认为资质分两种，一种是身，一种是心。身者就如同叶渊那样，修炼速度快，神通术法一点就通；心者就像你这样，善隐忍，谋定而后动。对于修士来说，这两者同样重要。多谢大师兄。你的炼丹天赋虽然很好，但不能一直炼丹，应该把大部分时间放在修炼上，灵石够用就行。一个强大的修士还要有强大的神通与法器，你最好的灵根是木灵根，所以我建议你留下50块灵石作为炼丹赚取灵石的本钱，其他灵石可以购买一种神通术法。兵器方面，买一把凡气下品飞剑，因为飞剑是许多修士通用之物，你可以不精，但必须要会，否则不知道该如何应对。多谢大师兄，我等会儿就去灵宝台。不必如此麻烦，你把灵石给我就行。现在你可以问炼丹的问题了。2个时辰后，鬼青刚下青玉台，看到远处走来的白衣身影后，眼神立刻冰冷了起来。好巧不巧，叶渊也在今日来请教大师兄。回庭院房间后，鬼青从储物袋中取出一块灵石，犹豫片刻后，还是握着灵石修炼起来。这一次，他准备了很多灵石，就算绝灵种再次吞噬他的灵气，应该也足以应对了。当手中石化为火落后，鬼青睁开眼，眉头皱得挤在一起。绝灵种没有再吞噬他的灵气，虽然是好事，可他并未察觉到身体有什么变化。但师傅说，绝灵种能让他脱胎换骨，总不至于是逗他玩的。想到此处，鬼青再次拿出一块灵石，开始吸纳灵气。鬼青带他们来过一次后，便把打开光幕的印诀交给他们，这也就意味着他们可以随时出门，不会再受到限制。五子哥，您能不能跟我们说说您和大人的事？你问这个干什么？就是好奇。我跟陈泽第一次认识的时候，那个时候杨红抢我吃的。江云烟听得十分认真，胡子虽然说的颠三倒四，但凭他的聪慧，倒也能捋清事情的来龙去脉。胡子的讲述并不全面，他与鬼青分开后的事，鬼青没跟他说，只知道后来鬼青来找他，将他救了出来。江云烟听得意犹未尽，中间空白的这一部分才是最关键的。他十分好奇鬼青究竟是如何从一个灵奴成为修士的，只可惜胡子也不知道这些事。远处一个身影走来，正是先前有过一面之缘的灵奴江晴。江云烟的眼睛立刻亮了起来，起身快步走了过去。良久，江云烟迈着沉重的步伐回来了。江晴把知道的都告诉了他，故事中间的空白被填上了。他实在难以相信，一个人竟然会有这么大的胆，敢带着其他灵奴对自己的主子出手，还差点成功了。这其中必定是经过详细的谋划，才能走到这一步。而这一切的始作俑者，正是他的主人，一个与他年龄相差无几的少女。这个年龄怎么会有这么深的心思？姐姐，你怎么啦？是不舒服吗？没事。从目前来看，鬼青对他很好，可他还是忍不住害怕。莫非绝灵种只吞噬一次，可总该有点效果才对。既然现在摸索不出来，就往后放一放，修炼才是大事。就当时海里没有这个东西，绝灵种不再吞噬灵气也是好事，往后可以放心修炼了。不过也得备好足够的灵石，以防绝灵种再突然吞噬我的灵气。大师兄说的对，他接下来还是要以修炼为主，并且要服以丹药。所以从青玉台出来后，他便去了一趟灵宝台，买了100副聚灵丹的药材，准备炼制聚灵丹自己服用。这一次他要一鼓作气冲开第一个穴位。在聚灵丹的作用，灵气以极快的速度涌入气海，气海内的灵气越发凝实，在达到极限后，灵气沿着经脉喷涌而出，径直冲向第一个穴位。片刻后，鬼青猛然睁开眼，金光一闪而过，散出的气息比以前强了几分。冲穴成功，修为精进，本该是值得高兴的事，可鬼青的眉头却皱了起来。第二次服用聚灵丹，相比于第一次服用聚灵丹的效果弱了许多，怎么回事？莫非是这枚聚灵丹品质不好？鬼青缓缓闭目，再次服下一颗聚灵丹，内观身体，他要看看究竟是哪里出了问题。当灵气入体的那一刹那，鬼青立刻睁眼，整个人激动不已。他对灵气的感知更敏锐了，而这一切的源头来自于他体内沉寂的灵根。木武一半木灵根，这是他一出生便固定下来的资质。可在吞服聚灵丹后，他的木灵根居然有所增长，虽然只是增长了一丝，可这也是实实在在的提升。脱胎换骨，脱胎换骨。鬼青喃喃自语，眼睛越来越亮。他终于明白了，
绝灵种第一次吞噬灵气后，多了9个克槽，其中有一个克槽是亮的，这代表着绝灵种被唤醒，开启了第一个克槽的功效。丹药是草木之精华，不是聚灵丹的效果，而且有一部分精华在修复它的皮，帮它提升天资。只要等灵石安足够，总有一天它的木灵根会彻底圆满。随着绝灵种克槽的开始，它的所有灵根都会圆满。5行灵根圆满，这种只存在于传说中的资质，因为绝灵所存在，不再只是传说。叶渊不过是金火灵根圆满，就有如此待遇。等他5行灵根圆满时，谁又敢慢得了？金火灵根圆满吗？且看鹿死谁手！叶渊，我必杀你，千万别给我逮到机会。10日后，鬼青缓缓睁眼。这10日的修炼，他经脉里的灵气正朝着第2个穴位逼近，5日便可准备第2次充血。5天1个穴位，按这样的速度算，他要用1年的时间才能突破到炼气2重，还是太慢了。叶渊突破至炼气2重，只用了不到4个月的时间，这便是天资的差距。鬼青目光忽然落到了药材上，陷入沉思。药材同样是草木，应该也可以提升天资，就是不知道效果如何了。想到此处，鬼青拿起一朵灵雾花，塞入口中，细嚼慢咽。有用。对于提升木灵根来说，天生的草木远比人为炼制的丹药有用，而且不同的药材对于资质的提升也不尽相同。他必须要去试出哪种药材对于木灵根提升最大。陈泽，你来的正好，尝尝我们家那边的涮羊肉。你们先吃，我马上回来。好吃，就是有点淡。你都不加调料，肯定淡。什么事啊，这么急，连吃饭的心思都没了。很急的事，我吃好了，你们慢用。胡子不明白鬼青今日为何如此风风火火的，但也没有多问。鬼青说很急，那就是真的很急。江云烟跟了进去，这些日子他们经常出去，也和其他灵奴交谈过，知道了那些灵奴过的是怎样的日子。房间内，鬼青将储物袋中的药材全部取出，铺满了整个房间。他有一个计划，需要大量的灵石才能够实行。何事？我能和您谈谈吗？坐下说。这些天承蒙大人关照，我感激不尽。我近日思来想去，越发惶恐，就这样整日无所事事，疑心不安。大人还是把我当奴婢吧，我可以伺候大人，端茶倒水都行。何必自称奴婢？我已经说过了，不用叫我大人，和胡子一样叫我名字便好。你且安心住着，不必担心。鬼青心中暗自一叹，他也当过灵奴，能理解江云烟的这份惶恐。地位不对等，再怎么被好生对待，也会如履薄冰。可奴婢实在是受宠若惊，觉得不踏实是吗？所以互相需要，你才能安心住下，对吗？那就。我还没有准备好，让我缓几天行不行？你看，做不到的事情，何必勉强自己去做呢？互相需要的方式有很多，不要让我轻看你。我有2位朋友，他们是真正的神仙眷侣，男的侠义，女的贞烈。我希望你做这样的人，要嫁自己喜欢的人，要和自己喜欢的人同房。大人的话，奴婢记住了。我没把你当奴婢，不用如此自贬，也不用叫我大人。是，我记住了。那往后叫您公子可以吗？手伸过来。不久后，鬼青收回手。江云烟的资质比他的好，尤其是木灵根已经接近70%，要是他的木灵根再多一点点，也不至于成为灵奴。我刚刚说过，互相需要的方式有很多种，往后帮我种些药材吧，过几日我教你。江云烟心中的紧张这才缓缓消失，起身走至门外，回头深深地看了鬼青一眼，轻轻将门关上后，脸上露出柔美笑容。5日后，灵宝台上，当鬼青一次性拿出40枚回春丹后，周围的人眼睛都看直了。我没看错吧？整整40枚，鬼青师弟真是了不起啊！居然又炼制出这么多丹药。看来炼丹师不缺灵石这句话，果然不是空穴来风啊！我要是炼丹师就好了。鬼青平静地将所有回春丹换成灵石，默默离去。围观的众人还不知道，他们的惊讶只是一个开始。此后每隔几日，鬼青拿来的丹药都会越来越多，引起的轰动也越来越大，直至100枚。易云放下手中传音玉简，眉头微微一皱，以他的地位，想要关注鬼青的动向实在太简单了。
收到灵宝台传来的消息后，不免有些疑惑。他已经告诉过鬼青，不用将时间完全投入到炼丹上，可鬼青这些日子却疯狂炼丹药，在灵宝台闹出的动静一次比一次大。倒不是担心，他知道以鬼青的心性，自然不会做耽误时间的事。他只是想不明白，鬼青到底要干什么。房间内，鬼青看着满地形态各异的药材，炼了那么久的回春丹，总算攒够灵石了。所有一品丹药所需的药材，他全都买了一份。现在他可以去试什么药材对于木灵根提升最大。庞大的药力在体内化开，识海内沉寂的绝灵种突然躁动起来，鬼顿时心中一惊。还好绝灵种这一次并不吞噬灵气，而是在识海内缓缓旋转起来，将鬼青体内的药力凝聚用于修补灵根，过滤出的精纯灵气则涌入鬼青的经脉中。不知不觉，第二个穴位被冲开，鬼青压下修为突破，继续吃下药材，仔细感受。当轮到一株鲜艳的五色花后，他犹豫了。这是五毒花，剧毒无比，丹服他也没把握扛住。随着绝灵种的旋转，毒素渐渐消失，化为一股精纯的药力，融入木灵根之中。一整株五毒花吃下后，鬼青感受着体内的木灵根，顿时风一般放光。五毒花是目前对木灵根提升最大的药材，虽然毒素很强，但有绝灵种的存在，应该不会危及他的性命。当最后一株药材吃下后，鬼青身上散发出的气息再次增强。冲穴第7，鬼青闭目静心，回想体内木灵根的变化。从他开始吃药材到现在，耗费了15日，平均下来3日冲开一个穴位。这样的速度虽然比不上聂渊，但却比他用灵石修炼快了不少。唯一的缺点就是太耗灵石了，那些药材整整500灵石，他修行15日可用不了这么多灵石。可吃药材能提升资质，这是用灵石修炼无法比拟的。权衡利弊后，鬼青还是决定接下来以吃药材为主，哪怕这样很耗灵石，但资质提升的越早越好。这笔账他还是算得清的。公子，有人来了。庭院外，鬼青看着抱着手一副要账架势的魏雄，眉头紧锁。已经提前交了1年的，才过了1个月，又来了。师兄何事？收灵石，山主让你再交2年的。可我已经提前交了1年的。让你交你就交，哪儿那么多废话？这是山主的命令，你敢违抗不成？我现在没有这么多灵石，过几日再交。师兄放心，不会让师兄白跑一趟的，还是拖1天2块灵石。算你小子识相，5日内必须交齐。鬼青看着魏雄离去，眼睛一眯，面色阴沉如水。来斜阳山后，除了必要的外出，他一直在闭关静心修炼，行事十分低调，可却总有麻烦上门，不是他想避就能避的。此时此刻，他才明白师傅道铺子当初对他说的话：修士之间就是要争要抢，一步都让不得。鬼青师弟怎么在这里发呆？师兄怎么来了？我去私市买点东西，刚好路过。你的气息越来越深了，看来修为又有精进，怕是用不了几个月就能突破至炼气2重了。那便借师兄吉言了。刚刚跟你说话的那个是魏雄吧？他又来问你要灵石了，要了多少？2年的月宫。这多少有点竭泽而渔的意思。去我那里坐坐，许久没见你，咱们叙叙旧。我还要去青玉台见大师兄，还请师兄恕罪。今日是这个月最后1天，过了今日，那2个时辰就作废了。那赶紧去吧，总不能让大师兄等着。那便请师兄稍等2个时辰，待我从青玉台回来，一定来拜访师兄。太巧了，实在太巧了。司徒风与魏雄每次来的时间都差不多，一次可以说是巧合，2次3次就是刻意的，不是魏雄刻意，就是司徒风刻意。魏雄是山主的人，司徒风明面上对山主很尊敬，暗地里却想要拉拢他，未必就和那位山主关系有多好。鬼青突然发现，他被卷入了一个无法避开的漩涡。就算亲传弟子的名头没用，可他顶着亲传弟子的名头，那位山主就算想炸灵石，也不至于这么频繁。应当是因为司徒风的原因，司徒风帮过他。也许在那位山主看来，他已经和司徒风是一边的，他都还未见过那位山主，就已经被划到对立面了，还真是飞来横祸呀。原本还担心你因为炼丹耽搁了修行，可看到你修为提升如此之快，我就放心了。你将1品丹药所需的药材统统买了一遍，是想修习木灵术。大师兄果然慧眼如炬，我是想多认识一些药材，以便研习木灵术，顺便了解药性，反正以后炼丹都会用得到。若不是大师兄突然提起，他都快忘记自己之前在买木灵术。好在木灵术是以灵气凝聚草木之形伤敌，如此解释倒也说得过去。
看来你的确适合修习这木灵术，下次来用给我看。现在开始授课。从青玉台出来后，鬼青直奔灵宝台大肆购买药材，其中以回春丹的药材最多。那五毒花效果最好的药材，他却没买多少，只是买了很多种子。回斜阳山后，鬼青直接去拜访司徒风。上次师弟偶然提起师尊的规矩，今日便与师弟好好聊聊这个规矩。师弟以为师尊为何要立下这个规矩？保护新人。正是，没有一批新的灵奴来，就会有一批资质较好的弟子入门，一年大概会有3批。若无这个规矩，这些新人的下场只有2种，要么直接被杀死抢走灵石，要么被奴役成为赚取灵石的工具。师尊要的是门下不断有新人加入，保持生机，因此才定下了这个规矩。有这个规矩在，新人大部分时间都是安全的。可这样的规矩对我们这些入门久的弟子来说并不好，修炼资源就这么多，没人喜欢更多的人来分。师尊自然明白这一点，因此这所谓的规矩只是摆在台面上的，只要你做得足够干净漂亮，就没人会追究。每年死亡的修士大多都是新人，除了修为低以外，更多的是因为势单力薄。你是师尊的亲传弟子，没人有胆子杀你，可是对新人的压榨你是避免不了的，除非有一群互相帮助的朋友。所以我觉得我比较幸运，能遇到司徒师兄这样一个十分照顾我的朋友。师弟太客气了，你我本就是同门，又十分投缘，理应互帮互助。鬼青能如此说，他对鬼青的招揽就已经成了一半。与师兄认识这么久，还不知道师兄修到了哪一步。炼气5重，充血20。师兄修为高深，在下佩服。待我将丹药炼出，再来拜会师兄。好说，我送师弟。司徒风收回气息，整个庭院这才恢复平静。司徒风的意思已经十分明显，就是要鬼青站在他这边。山主炼气5重，司徒风也是炼气5重，这2人为了争夺资源，彼此敌对，必须选一边站。至于中立，就不用想，两边都不站，只会死得更快。于情于理，他都应该站司徒风这边，可这样一来，势必会彻底得罪山主，往后他在斜阳山恐怕不会有好日子过。他其实十分清楚，他只有一个选择，因为在山主眼里，他已经是司徒风的人了。他之所以还在犹豫，是因为一旦选错了，等山主突破至炼气6重清散时，他就在劫难逃了。算了，再熬熬看吧。山主让你再教2年的，还是5日？鬼青点了点头，等魏青面色阴沉到极点。照这样下去，他只有没日没夜的炼丹，才能教得上月宫。这样一来，他还如何修炼？是时候做出抉择了。司徒风对于鬼青主动登门拜访，显得很高兴。鬼青师弟，你此次上门可是有事？有一事想请师兄帮忙。但说无妨，你的事就是我的事。魏雄每隔几日便来收取月宫，在下实在是有心无力，还请师兄助我。好说好说，你随我来，我现在就带你去找山主。鬼青并没有说一些表忠心的，司徒风也不想听这些话。以2人对彼此的了解，有些话说出来反而不满。只要鬼青开口请司徒风帮这个忙，往后他们就牢牢绑在一条船上了。司徒风求见山主。司徒老弟叫山主就生分了，来，里面请。鬼青仔细打量着这位，在来之前，司徒风已经向他介绍过斜阳山山主蒋和。不是什么大事，几句话便能讲清楚。听闻山主近日在闭关，就不进去叨扰了。也好，司徒老弟请说。这位是鬼青师弟，师尊的亲传弟子，山主想必也知道。鬼青师弟刚来斜阳山2个月，却已经提前交了3年多的月宫。其实提前交月宫倒也正常，可是总得让人缓缓不是？提前交了这么多，我怎么不知道？鬼青听到这话，看着蒋和背后眼中饱含戏谑的魏雄，不由得皱起眉头。他不信魏雄敢背着蒋和将这些灵石全部独吞，可他毕竟没有亲自交到蒋和手里，蒋和完全可以不承认3年多的灵石白交了。你看我这个脑子，最近事情太多，忙得颠3倒4了。刚刚说错了，不是交了3年多，而是鬼青师弟准备提前向山主交3年的月宫，以表诚意。不愧是师尊的亲传弟子，果然大气。我在这里先感谢师弟的支持了。3年后，师弟按月交便可以了。山主留步，在下告辞。既然他都开口了，往后就不要再上门去找麻烦了。就这么放过他了？
他是师尊的亲传弟子，不能做得太绝。在司徒风拉拢他的这段时间，要了这么多灵石，已经很赚了。我就是想不明白，斜阳山人人皆知，他大肆收揽人心，图谋山主之位，您为什么还对他笑脸相迎？我和他都是炼气五重，如果不到万不得已，我是不愿和他撕破脸皮的。这个面子还是得给他。不过我给他面子，他也要接得住才行。最多1年，我就可以突破至炼气6重，到时候斜阳山就没这个人了。且忍他1年又如何？那属下提前恭喜山主了。在鬼青面前嚣张跋扈的他，在蒋和面前却乖得像只狗一样。我知道你心中不忿，可修行就是如此，人家比你强，你就只能忍着。一些灵石而已，不算什么。这次的事多谢师兄，师兄放心，我绝不会让师兄破费。欠师兄的灵石，过几日便补上。你我兄弟不必如此客气，你如今比我更需要灵石，好好修炼便是，不用把这件事放在心上。鬼青沉默片刻，将声音收束成线，传到了司徒风耳中。半个月后，夜深人静，司徒风带着鬼青到了一座山下，取出一颗黑色丹药，递给鬼青，自己也服下一颗。二人身上快便散出阵阵黑雾，将身躯包裹，完全融入夜色之中。风脉、风口，师弟他是你的了。他虽是炼气3重修为，但在司徒风面前却稚嫩如孩。往常平和的声音，在那枚丹药的作用下，也变得嘶哑起来。鬼青不由得想起胡子身上的伤痕，灵气注入鞭子中，狠狠一鞭抽在曾平身上。胡子心宽不介意，可是他介意。曾平顿时皮开肉绽，然而他的穴位已经被封住，连嘶喊声都无法发出。鞭子裹挟着劲风不断落，最终气绝而亡，倒在血泊中。随后，二人转身离去，步伐十分缓慢，并没有急于逃离的紧迫，因为鬼青出过钱了。鬼青甚至不知道这座山叫什么名字，只知道他给了司徒风500灵石，司徒风再以特殊渠道交给了此山的山主。至于这特殊渠道，司徒风没有说，他也没有问。明日，这位山主会向上面禀告，曾平因修炼走火入魔，爆体而亡。只要山主默认，就不会有人追究。而且这位山主也只知道有人要花钱要曾平的命，并不知道雇主是鬼青。只要是人都有个价。二人在黑雾散去之后，各回各家，宛若无事发生。回庭院后，鬼青见阁楼内灯火已熄，站在楼外台阶上，抬头面对庭院上方的光幕。他原以为这道光幕很安全，可经过今夜的事，才明白这道光幕只是通用的禁制。别说是修为高深的修士，就是炼气2重的修士，想要攻破也十分容易。大师兄第一次带他来这里的时候，就提过这个词，当时他没有深究，以为所有人院子里的禁制都一样。可今夜问过司徒风后，他才明白，修为越高的修士都会在保护洞府的禁制上下功，哪怕自己不会，也要去买复杂的禁制部下，以防修炼时有人突然闯入。司徒风可以轻易攻破曾平庭院的禁制，山主蒋和同样也可以轻易闯入他的庭院，杀死他。只有庭院禁制牢不可破，他才能安心修炼。还有木灵术，大师兄上个月说要看，再过几日又要去见大师兄了，不学都不行了。这半个月他一直在炼制药材化灵石，修炼也落下了不少，必须尽快赶上才行。现在的他总感觉时间不够，恨不得1天当2天用。清心寡欲，闭关清修，那只是凡人编撰出来的。只有成为修士之后，才知道修士的生活究竟有多忙。次日清晨，鬼青结束修炼，早早出门前往灵宝，花200多灵石买了一枚刻着复杂禁制的玉，这个在贴15日。陈泽为什么要换了？鬼青将灵石烙印在禁制上，在胡子手心画了一个符箓，更方便了，以后直接进就可以了。这套新布置的禁制，唯有鬼青允许的人才可以进入。以这套禁制的防护力，哪怕是炼气3重的人也无法攻破，除了贵一点，几乎没什么缺点。今日无事，我教你如何种药材。阁楼里的一些布置不太好，我可以重新布置一下吗？可以，缺材料跟我说，我带你去私市买。那我可以把这里当家吗？可以，你在家里什么样，在这里就什么样，不用拘束。江云烟看着在药铺里忙碌的鬼青，眼神渐渐柔和，直到鬼青转头看着他，这才回神。听着鬼青交代，
中药材要注意的是。鬼看着江云烟有条不紊地释放灵气，催生药材，赞赏地点了点头，回房取出记载木灵术的玉简看了起来。所谓木灵术，就是以自身木灵根催动灵气，凝聚草木之行功底。看完木灵术后，鬼青抬手对准前方，灵气从掌心喷出，却没有凝聚成草木模样，而是消散在空中。鬼青试了许久，依旧没有用出木灵术，不由得无奈一笑，还是天资不够啊。大师兄曾经提起过，叶渊学神通术法可是一点就通，而他学个木灵术却这么费劲。这句话太过晦涩，没说如何聚气，也没说如何凝形，一切都要靠他自己悟。可偏偏他悟性差的要死，练了这么久，连一点感觉都没有。鬼青再次尝试许久，依旧不得要领，只能暂时作罢。此时他也没有修炼的心思，便走出庭院，想看看江云烟药材种得如何。他到药圃外时，并未看见江云烟的身影。他之前曾叮嘱过江云烟，不同的种子要用不同的土，其中有一味要用山下的红土，想来是下山去挖土。胡子与江雨年也不在院中，应该是跟着江云烟一起下山了。聚气为重，原来如此。草木之行呢？成了。他抚摸着面前的青藤，爱不释手，一股腥甜的气味忽然钻入鼻中，顿时怔住。这是草木之毒，可木灵术要凝聚出有毒的草木，以他炼气一重的修为是做不到的，起码要到炼气3重，且精心钻研过木灵术才可以。这究竟是怎么回事？思索过后，他终于有了答案。这些日子，为了提升木灵根，他经常吞服有毒的药材，时间一长，灵气中不可避免混合了一些毒素。这样的事虽然不在预料中，却是意外之喜。硬度还是不够，而且金本就克木，以这样的青藤应对飞剑还是太过勉强。如果遇到像叶渊这样专修飞剑的对手，又该如何应对？鬼青顿时陷入沉思。公子，不好了，姐姐和胡子哥哥出事了。怎么了？我们下山遇到一个人，他故意撞上我们，非说是我们撞他，姐姐被他打伤了。胡子哥哥为了让我回来报信，拼命拦住他，我好怕他们出事。公子，你快去救救他们吧！鬼青立刻拉起江雨，以最快的速度朝山下跑去，眼神开始阴沉起来。他刚站在司徒峰这边没多久，就有人开始针对胡子他们下手。这件事必定与讲和有关。斜阳山下，胡子哪怕已经伤痕累累，依旧伸开双手，死死护住身后的江云烟。江云烟的伤势更严重，浑身上下全是细小的血洞，却全都避开要害。血液的流失让他本就白皙的面容苍白如同死人，已经奄奄一息。各位师兄，也不是我沈峰小气，可这几个狗奴才仗着有个好主子仗势欺人，我实在是忍不了。撞了我就算了，居然还要我道歉，就算是师尊的亲传弟子，手下的灵奴也不能这么没规矩吧？各位师兄，你们说该怎么办？杀了吧！这些狗奴才胆子这么大，再不好好教训，以后还不反了天来。就是有什么样的主子，就有什么样的奴才。师弟尽管动手，灵石我们替你出了。你胡说什么？明明是你故意撞我们的，你个混蛋！跟着鬼妻那个废物实在是太可惜了，以后你当我的侍女吧。如果你答应，我就饶了你，怎么样？你是什么东西，也配与我家公子相提并论？连一个奴才都敢如此对我，今天我就替鬼青好好管教一下。可惜就要香消玉殒了。沈峰，你找死！各位师兄，你们都看见了，这可是他先动的手。没错，我们都看见了。既然鬼青师弟想和我切磋，那我就成全鬼青师弟。木克火，真是不巧的很啊！你的木灵术刚好被我克制。鬼青自然知道沈峰想与他出手，可看到胡子和江云烟伤势如此惨，他忍不了。不过他也并非完全冲动，沈峰当众挑衅，不是想与他厮杀，而是想挫败他，羞辱他。可这一切都需要击败他才可，而他未必就会输。你确定你不去阻止？沈峰可是炼气2重，鬼青师弟如何会是他的对手？未必。
他不是冲动的人，也看得清楚这其中的厉害。既然选择与沈风交手，想必有几分把握。先看看再说。沈风就算再蠢，也不至于当众杀他，起码性命无忧。二人正说话时，鬼青对沈风用火焰滴的道具得手。沈风修为他高，而且他的亲朋根本无法提到，连正面与之交锋的资格都。你还挺会跑，不过你如今灵气已经用完，跑不了了。你要杀我吗？鬼青师弟，这话可不能乱说，今日只是切磋。如果我让你杀呢？沈风顿时怔在原地，不明白鬼青葫芦里卖的是什么药。各位师兄，师尊禁止厮杀，但应该不禁止赌命吧？我与你赌命，敢吗？好啊，既然你都敢赌，我有何不敢？那就请各位师兄做个见证，今日我与他赌命，死生无论，还请各位师兄莫要插手，上来领死。你区区炼气一重，灵气未复，真不知道哪里来的勇气如此猖狂。也罢，既然你一心求死，我成全你。就这点儿手段，也敢和我赌命？现在没灵气了吧？给我死！司徒风抬脚往前踏了半步，以他的速度，完全可以在火柱到达前救下鬼青。你居然用毒，卑鄙！真要正面硬拼，鬼青绝不是沈风的对手，他深知这一点，所以才始终不与沈风交手。那些青藤在燃烧，其中毒素体都攀到空中，木灵树凝聚的草木带毒，需炼气3重才能破化。沈风只是炼气2重，自然无法查死，被毒素侵蚀却浑然不知。而他最后所具的火毒花，也不是用来攻击沈风，而是将体内的毒素都压缩到五毒花之中。沈风只要击破五毒花，里面浓郁的毒素就会释放，将沈风体内的毒素引爆。他吃药材阴差阳错提前凝聚出毒素，若无这些毒素，他绝对不会与沈风交手，更不会和沈风打对。哎，你能用火，我不能用毒，赌约已定，领死吧！胆敢残害我三人，我死！人家自己定了赌约，你来管什么闲事？司徒风，你难道真打算跟他一起残害同门吗？私人赌约如何能算？就是再怎么说，光天化日之下杀人也太肆无忌惮了吧？对了，哪有如此儿戏的赌约？把师尊的规矩当什么了？残害同门。先前他答应时，你们怎么不说？他伤我的人使你们作壁上观，如今我要杀他，你们又和我提规矩。我是师尊的亲传弟子，你们是个什么东西，也配和我提规矩？你赌输了，现在你的命归我了。鬼青师兄，我错了，您大人不计小人过，饶我一命吧。只要你能放过我，让我做什么都行。我的人，哪怕只是灵农，也是你能动的。既然要赌命，你我今日便只能活一个。鬼青师兄，我错了，我真的错了，以后我再也不招惹您了，求您别杀我。敢伤我的人，就是如此下场。我错了，我给你们道歉，求求你们原谅我。胡子对此并无反应，江云烟眼中却充满震惊。在此之前，他从未想过沈风会跪下来给自己道歉，更没想过鬼青会为了他们做到这种程度。想要活也简单，告诉我是谁在幕后算计我。我说是山主，山主知道我与你不和，这才让我。狗东西，死到临头还胡说八道！鬼青师弟，别听他胡说八道，他已经疯了。疯狗就是爱乱咬人。就算亲传弟子只是个名头，那也是亲传弟子。这种欺负亲传弟子的事，一旦让沈风说出来，讲和的名声就毁了。须知，除了鬼青与叶渊外，其余亲传弟子皆是筑基修士。但凡有一个人在意此事，讲和都吃不兜着。他炼气5重的修为，在筑基修士面前，跟凡人没有什么区别。魏雄为了防止沈风牵连到山主家，只能果断将沈风杀死。师兄怎么把他杀了？魏雄一愣，这才反应过来上了鬼青的当。当时他只想着让沈风闭嘴，根本来不及想那么多。我这是帮师弟出气呢。既然赌约已经定下，他输了自然该死。这样哦，
多谢魏师兄仗义出手，师尊禁止同门厮杀。魏师兄犯下如此大罪，还是快逃吧。我为什么要逃？你们定下赌约，我只是帮你出手而已。可我没想杀他，我逗他玩的。刚才众位师兄不是说了吗？师尊禁止同门厮杀，我一向敬重师尊，又岂敢违背师尊的禁令？我没想杀他，你怎么就将他杀了呢？还是说师兄觉得自己可以随意触犯师尊的禁令？魏雄急得像热锅上的蚂蚁，却说不出辩解的话来。鬼亲师弟可别乱扣帽子。废物！沈风想杀鬼亲师弟时，你就该及时出手。鬼亲师弟乃是师尊的亲传弟子，万一有什么闪失，我如何向师尊交代？明明是鬼亲想杀沈风，怎么就成了沈风想杀鬼亲了？鬼亲师弟没事吧？多亏魏师兄及时将我救下，已无大碍。没事就好。沈风对鬼亲怀恨在心，今日竟在光天化日之下想要杀鬼亲师弟，所幸魏雄及时赶到，这才救下鬼亲师弟。沈风欲杀同门，其罪当诛，我会将此事向上面报告，各位可有异议？众人识趣闭嘴。讲和此话正是要统一口径，这话要是再听懂他，就是傻子了。山主英明。无妨，我是斜阳山山主，总不能看着如此狂悖之徒肆意妄为。山主且慢，敢问山主，此人该如何处置？师弟以为该如何处置？此人胆大妄为，我想将其头颅悬挂于斜阳山下，以儆效尤。就依师弟。他的储物袋如何处置？他对师弟不敬，储物袋自然归师弟处置。鬼亲飞瞬将沈风头颅斩下，挂在山下的一棵树上。他自然知道这样只会让讲和更恨他，可既然已经决定站在司徒峰这边，就不能首鼠两端，彼此已是敌对，何须考虑对方的感受？众人唏嘘不已，他们无论如何也不会想到沈风就这样死了。以往斜阳山众多修士对于鬼亲这个亲传弟子颇为不屑，可在亲眼目睹鬼亲以炼气一重修为毒倒沈风后，以往的轻蔑早已荡然无存。联想起鬼亲今日表现出的手段心思，甚至多了几分敬慕。鬼亲背起胡子，江雨年快步跑来，把江云烟背到背上，与鬼亲一同上山。房间内，鬼亲给二人喂下司徒峰的丹药，见二人苍白的面色有所缓和，悬着的心这才放了下来。胡子很快便醒来，江云烟却昏迷不醒。鬼亲搭着江云烟手腕，通过脉搏仔细感受着江云烟的身体状况，再次给江云烟喂了几颗恢复生机的丹药。见两人情况稳定后，鬼亲这才服下巨灵丹，握住灵石，快速恢复灵气。先前与沈风战斗，他的灵气已经完全耗尽，未等灵气完全恢复，便迅速睁眼冲出庭院，直奔灵宝台。怎么我要吃这么多？你原来的伤还没好，如今又受新伤，要好好调理，把药都吃掉。这是腹肌散，敷在伤口上不流吧？你帮胡子敷上。公子，姐姐会没事的，对吧？放心，我会治好他。我现在要给他治伤，你们先出去吧，别打扰我。待二人离开后，继续为江云烟搭脉，根据江云烟的情况搭配不同的丹药服下。一宿过去后，江云烟的脉搏终于稳定下来，再也不像之前那样气若游丝。鬼亲坐在床边，看着满身伤痕的江云烟，顿时为难起来。江云烟的内伤已经治得差不多了，可贯穿身体的外伤却无法仅凭回春丹恢复。鬼亲走出房间，来到胡子房间外，本想请江雨年帮忙把江云烟的粘在血肉上的温循解开，但江雨年守了胡子一宿，已经趴在床边睡着了，他也不忍心打扰，只能轻手轻脚回房间。他站在床边，看着江云烟身上错综复杂的伤痕，犹豫片刻后，道歉，得罪了。敷了许多药膏后，江云烟身上的伤口终于开始结痂。鬼亲为他盖好被子，轻手轻脚退了出去，伤已经治得差不多了，接下来只等江云烟苏醒过来了。来，鬼亲师弟，快请进。这2天你可是声名鹊起啊，许多斜阳山的修士都在讨论你呢。虚名而已，此次来是多谢师兄援手。你我之间谈何谢字？说实话，你借刀杀人这一过不在我的预料之中，我当时还真的以为你要和沈风赌命呢。侥幸而已。以炼气1重的修为能赢炼气2重的沈风，岂是侥幸？我仔细看过沈风的尸体，他体内的毒素，即便是炼气3重的修士沾上也不觉得麻烦。
沈峰在斜阳山素有天才之名，却轻易栽在师弟手中。师弟果然厉害，不过我有一个疑问，你就这么自信能赢他？老实说，这是我第一次与人斗法，而且沈峰还是炼气2重，我并无必胜把握。不过有一件事，我倒是很有把握。什么事？我是师尊亲传弟子，即便只是一个名头，他也不敢杀我。输了无非受辱，如果赢了，我就能杀了他。好算计，好魄力！斜阳山的修士恐怕要对师弟刮目相看了。公子，你的伤已无大碍，休养些时日便可。我应该没给公子丢脸吧？怎么会？你已经做得很好了，这件事都怪我，这是我与他的恩怨，反倒连累了你们。公子千万别这样说。直到此时，他才发现自己一丝不挂。你伤势太重，雨眠当时睡着了，所以……没关系，我明白的。麻烦公子借我套衣服，公子先出去，我要换衣服。鬼青立刻从储物袋中取出自己的一套衣服，放在床边，迅速走出房间，将门关上，如获大赦。不久后，江云烟穿着鬼青的衣袍走了出来，脸上红晕未散。我穿过的衣服，公子想必不会要，就不还给公子了。鬼青愣在原地，一向心思机敏的他，竟也猜不透江云烟的言外之意，只能取出近期要服用的丹药，递给江云烟。见江云烟回眸，又是一笑，有点摸不着头脑。思索无果后，也只得离开庭院，前往灵宝台。如今已是月末，再不去向大师兄请教，这个月的授课时间就浪费了。前几日的事我听说了，你的实力超出我的想象，机敏程度也同样超出我的想象，竟能想到借刀杀人，看来我还是低估你了。大师兄，放心，我不是食古不化的人，对于人心鬼鱼早已见怪不怪。那个沈峰却有取死之道，杀之无妨，山主报上来什么就是什么，而且刑罚这方面我一般不管。你就是在外面杀人放火，来这里也只是向我请教，我只负责授课。多谢大师兄。不说这个，今日想问什么？药性和药理。历时半年，他终于突破到炼气2重了。这半年，他只做3件事：炼丹、赚灵石、吃药材，去找大师兄请教。若是以他原来的资质，恐怕需要1年的时间才能突破。可随着资质的提升，这个时间缩短了不少。如今他的木灵根已经提升至7成，这都要归功于他这半年时间吃下大7成木灵根，已经是中等资质。只要灵石足够，修炼速度未必会输给别人。而且在吃了半年药材以后，他对于药性的了解已经达到一个很深的程度。这半年他之所以不用为灵石发愁，就是因为对药性的理解提高，炼丹的成功率又增加了不少。尤其是回春丹，炼制成功率已经接近5成。至于那剩下5成失败，已经跟药性无关了，那是火焰的问题。他的火灵根几乎可以说没有，所以对于火候的掌握总是不够精准。鬼青灵石散开，很快便将整座庭院笼罩。若无光幕遮挡，还能向外蔓延。突破至炼气2重后，他的灵石也增强了不少。阁楼外，经过江云烟与江雨眠的布置，原本的空地已经变成了一个花园。屋子哥哥，把药吃了，听话。那个丹药真的很苦，能不能不吃？玉眠，你怎么样？没事吧？屋子哥哥不听话，不好好吃药。玉眠，你别哭了，我吃。你看，我吃完了，不哭了好不好？胡子发现被骗，也不恼怒，没事就好，没事就好。看来只有雨眠才能治得住你。陈泽，你可算出关了。雨眠前几天就说要去郊游，正好咱们一起去。好，公子，我在外面开了一块池塘，种了些莲花，带我去看看。鬼青站在池塘边看了片刻，正要返回。你别跟来，我去看看。凭什么？我们已经交过月供了，怎么还要交？就是，明明1月一交，怎么可以提前收？鬼青看着被围在中央的魏雄，顿时了然于心。看来魏雄又向这些人索要好处了。这是山主的命令，你们还敢违抗不成？别怪我没提醒你们，得罪了山主，哪天小命丢了都不知道是怎么死的。山主让你收灵石，可没让你私吞。
要教月宫自己去山顶教，交给他不作数。怎么哪儿都有你？今日我代表山主收灵石，你休要在这里胡说。你们教了多久的？半年。怎么才教半年？想要安心修炼，还是多教一点，省得天天有人上门要账。好处费得多给一点儿，不然到山主那里等于没教。鬼青，你少血口喷人，山主就是让我收半年的，我绝对不会私自拿一块灵石。是吗？那就让他们上去山顶自己教，你在这里聒噪什么？魏雄脸顿时垮了下来，本来打算趁着这些新人刚入门好好敲诈你，没想到鬼青居然来从中作梗。鬼青，你别太过分。师兄可是要杀我。魏雄顿时沉默下来。半年前鬼青借他手杀沈峰的场景历历在目，这话他可不敢接，生怕一个不小心又被鬼青坑进去。此人名叫魏雄，乃是斜阳山的蛀虫，专爱敲诈新人，以后离他远点。鬼青，你找死是不是？师兄要杀便杀，我是不敢反抗的。鬼青师弟可别乱说，我只是想与师弟切磋切磋。魏雄额头瞬间冷汗密布。3个月前身形突破至炼气5重，南燕山那位老山主死去，如今身形已成了南燕山的山主，借一山资源修炼，不到3个月的功夫，修为就已经快比上司徒峰了。人人皆知司徒峰与身形是幼时好友，二人一起进入魔极宗，如今身形得势，蒋和对司徒峰的忌惮也越来越重。而且身形让人忌惮，可不止山主这一重身子，若是他刚才对鬼青出手，就会被身形当场拿下，交给执法堂，到时候连蒋和都绑不住他。刚才他如此挑衅魏雄，正是看到了远处的身形给他递眼神，可惜魏雄不上当，不然就可以断蒋和的左膀右臂。各位可以去司徒师兄的洞府，司徒师兄向来热心，以后若有麻烦，可向司徒师兄求助。多谢师兄。鬼青转身离去，少年们的这一声师兄，让他感慨万千。当新人熬了半年多，如今他也是师兄了。你们2个怎么一起来了？快请进，快请进！半年的时间突破至炼气2重，这样的速度就是放在所有弟子中也不算慢。我果然没看错你。有一事，还请师兄恕罪。师弟但说无妨。是这样，师弟帮我收拢人心，我谢师弟还来不及，师弟何罪之有？就怕师兄怪我轻举妄动。既是一家人，就不说两家话。我把师弟当成亲兄弟，有些话就不藏着掖着了。一山不容二虎，我与蒋和迟早必有一战。蒋和是山主，手中资源远远比我多，我想要赢他，只要尽可能拉拢人心才有可能。此事你做得很对，以后再有这种事，该出手时就出手，无论什么样的后果，我都给你担着。多谢师兄。你这次来找我有什么事？我可不是来找你的，而是来找他的。药门决定招收他，让我来带他去考核。鬼青顿时皱起眉头，他已经站在司徒峰这边，身形怎么会当着司徒峰说出这种？好，今日真是双喜临门啊！身形见鬼青，目露疑惑。药门势力极大，远非一个山主可比，不是一时半会能说清楚的。药门对于门下的炼丹师向来保护得很好，一旦你加入药门，别说蒋和区一个山主，就是执法堂想动，你都得掂量掂量。不错，你若能加入药门，对我也是一大助力。放心去吧。行了，赶紧跟我走吧，别让人家等着。广场上一个临时雕砌的丹炉矗立在中央，丹炉中间刻着2个古朴大字“药门”。鬼青眼神完全呆滞，这么大一个丹炉，这得堆多少灵石啊？都说炼丹师有钱，今日他才真真切切感受到。身形带着鬼青径直朝着左边一座高楼走去，高楼外匾额以娟秀字体刻3个大字“香酥楼”。二人还未进谋，一名风情万种的女子便款款走出。怎么让人家等这么久？路上有事耽搁了。师弟，这位是韩玉扰师姐，香酥楼的主人，还不赶紧行礼？见过韩师姐。师弟不必多礼。好个眉清目秀的少年郎，跟我进来吧。身形见鬼青愣在原地，连忙拍了拍鬼青的胳膊，鬼青这才回过神来，跟着韩玉扰进楼。韩玉扰将鬼青带到2楼一间偏僻的小屋。我是药门管事韩玉扰，经身形推荐，特来考察你的炼丹术。我会根据你炼丹时的表现，决定你能否通过考核。至于炼制什么丹药，由你自己决定。我会给你准备10副药材。回春丹。没有丝毫犹豫，
他现在最拿手的便是回春丹了。开始吧。鬼青坐在丹炉前调息片刻，缓缓将药材投入丹炉，一切都显得从容不迫。随着一颗颗回春丹被炼制出来，韩玉扰的眼神越发满意。炉火熄灭后，韩玉扰拿起5个瓷瓶，挨个检查后，诧异地看着鬼青。好高的成功率，在你这个年纪有如此炼丹术的，你是我见过的第一人。你合格了。加入药门后，你可以低价获取药材或者购买丹方，我们会以和灵宝台一样的价格收你炼制的丹药。此外，药门还会为你提供庇护，不过有一个条件，你必须要答应。什么条件？从今往后，你不可以再向灵宝台出售丹药。鬼青眼中顿时充满古怪，这是要和灵宝台抢生意？师弟不必担心，灵宝台是由筑基的师兄控制，并不与我们这些炼器修士抢夺资源，与药门并无冲突。灵宝台的建立只是给新入门的弟子提供一个公平交易的地方。丹药和药材的生意，药门的已经占了90%，药门要的是垄断，这样生意才会蒸蒸日上。师弟应该去过司氏吧？司氏的存在，灵宝台同样不管。在下愿意加入药门。往后师弟便是药门的一员了，也是我的直系下属。师弟有事可以尽管来找我，持此玉佩，师弟可在药门绝大多数地方行走。不过我很欣赏师弟的炼丹术，师弟如果有需要，香酥楼可以预支1000灵石给师弟。多谢师姐，在下正好想购买一些药材，有劳师姐带路。师姐不是带我买药材吗？为何来此处？师弟要什么药材，我让人送来便是。正事聊完了，接下来和师弟聊聊私事。师弟炼丹应给累了，咱们躺着说吧。鬼青本想推开韩玉扰，但不肉国腹下忽然生出一股邪火，身体不听使唤，任由韩玉扰拉到了床上。龟参、川椒、蟾酥、麝香合之为媚药，再加上迷魂草和百蝶香，闻之致幻，情欲上升。原来是要考我药性的理解，师姐有心了。师弟明白，我的一番苦心就好。走吧，我带师弟去买药材。好，我就知道你能成。还好他这半年一直吃药材，对药的抵抗力远超常人，否则就着了韩玉扰道。大师兄曾告诫过他，色是少年第一关，此关不过，诸事难成。他们现阶段的修行本就是炼精化气，精元一漏会影响修行。你小子居然没被他拿下！你知道还不提醒我？这位韩师姐什么路数？那没办法，她是管事，我无法拒绝啊。这位韩师姐就喜欢比她小的童男，不碰她也是好事，能省很多麻烦。那个女人水太深，药门中素有传闻，她与很多修士都有一腿。这次不得已坑了你一把，带你去个好地方补偿你一下，就是这里了。院外一个满脸皱纹的老妪躺在藤椅上，闭着眼睛，像是睡着了一样。一个时辰，钱我替你付了，这里的炉鼎滋味可是一绝，你好好享受。身将推了进去，院门立刻关上。推开房门后，只是一眼，他便怔在了原地。